其中有这个洛阳城阳城址十八号墓，郑州的东赵遗址，洛阳的这个曹魏大墓和这个荥阳的周易王壁画墓。这些电视片子呢，片子拍得非常美，广告语写的也非常生动。比如说山东省，它的形象广告语是好客山东。贵州省，它的广告形象语是五彩贵州。山西省的形象广告语是尽善尽美。那么我想问大家，咱们河南省的形象广告语是什么？对，咱们在座的朋友有的知道，咱们河南的形象广告语是老家河南。提起老家，我们都感觉到非常亲切。这现在春节快到了，大家肯定再过几天的时间就要回老家，跟这个亲戚朋友聚会了，感觉是非常好。那么就说起咱们这个河南老家，老家河南其实它的内涵是非常丰富的，但是我觉得对老家河南的最真实的最贴切的诠释应该是老家河南华夏摇篮。大家知道河南是中华民族和华夏文明的重要发祥地之一，在这块热土上呢，我们的祖先创造了非常灿烂的光辉的文明，留下了众多的文物古迹。所以从中华民族发展史的角度来看，我们河南就是我们中华民族共同的老家和心灵故乡。河南在中国考古史上占有非常重要的地位，自从1921年中国近代考古学从咱们这个河南渑池仰韶村遗址的发掘而诞生以来，几代中国考古学者，包括咱们河南的考古学者，以重建中国上古史为己任，辛勤耕耘。在上个世纪，还有咱们这个世纪初，国家实施的夏商周断代工程、中华文明探源工程，在这两个重大的课题中间，我们河南省的文物部门呢，承担了重要的课题，成果丰硕，为城市、国家还有文明起源的研究探索做出了重要的贡献。2016年刚刚过去，这一年也是我们河南考古成果丰硕的一年，因此河南省文物局组织相关的考古单位精心策划了这场公众曝光会，目的就是要请我们家乡的父老来分享最新的重要考古成果。这次曝光会呢分两个环节，首先我们有一个简短的开幕式，下面我们请河南省文物局马肖林副局长致辞，大家欢迎。各位同仁，各位朋友，包括媒体朋友，大家上午好。今天我们在这里举办西方中原记忆感知河南考古2016年度河南考古新发现公众报告会，很高兴啊看到朋友们呢、能关注并参加我们的活动。在此我已经代表河南省文物局以及河南省文物考古学系的广大同仁，对前来参加今天活动的朋友们表示热烈的欢迎和衷心的感谢。今年是我们第一次尝试举办这个类似的考古新发现的报告会，我们主要目的啊有两个，一个是为了响应这个习近平总书记提出的要让陈列在广阔大地上的遗产活起来这一伟大号召，选取了2016年度我们河南省境内
新发现的一些重要考古发掘成果，面向社会呢进行一次回报，让我们的考古研究成果呢也活起来，给社会公众呢这个也奉献一个我们丰盛的文化大餐。另一方面呢，也希望借考古公众报告会这样的机会呢，向大家汇报一下过去一年来我们河南考古工作的重要成就，也向社会各界展示我们河南考古人的精神面貌。在今天的报告会之前呢，就是昨天和前天，我们省文物考古研究院呢已经在单位内部呢组织了一个全年度的考古汇报会，由全省的省家市的考古工作者呢就把重要的考古发现呢在我们同行之内啊做了一个汇报啊。今天我们在这里举办的报告会呢，可以说是前天和昨天的一个报告会的延续。这不，我们今天面对的对象呢是各位关心和热爱文物考古事业的朋友们。大家知道河南是近代考古学发源地。1921年，当时经北洋政府批准呢，瑞典的地质学家、考古学家安德松先生呢，和中国学者袁福林等先生对三峡灵宝县、偃师县亚朝村进行了考古发掘，就发现了以彩陶为主的为主要特征的古代遗物，后来这考古学家们就命名它为仰韶文化，这是我们中国命名的第一个的考古学文化。安德森等人呢对仰韶村的发掘就开创了中国我们新石器时代考古的研究先河，同时也标志着中国近代考古学诞生。1928年，当时国民政府的中央研究院历史语言文化研究所呢，在这个董作宾先生的这个带领下呢，又在河南安阳小屯进行考古发掘。这个在解放前呢，就连续发掘15次啊，会15次啊。所以这是安阳殷墟发掘的开始。在上世纪20-30年代呢，在河南境内又开展了一系列的考古发掘，所以说中国考古的最早很多人发现呢，都是在河南发生的啊。这个解放后1950年的第一次发掘呢，也是在河南当时在鹤壁这个浚县、新村呐、还有卫辉辉县等地呢，就进行了一次考古发掘在上世纪50年代，这个大家知道，在修三峡大坝的时候啊，我们就进行了一系列的考古发掘，很多重要的遗址啊、考古成果啊，都是在那时候去发现的。到上世纪80年代啊，这个黄河中游的黄河流域的考古年代的序列呢，基本建立了。所以河南呢，在这方面的工作呢，可以说为搭建中国考古学文化框架呢，就做出了很多贡献。很多著名的考古学家呢，都在河南工作经历。从上世纪90年代啊，一直到最近这一年，在全国开展的一个大项目才知道，夏商周断代工程以及今年开展的中华文明探险工程，很多的重要的遗址都是在河南去开展的特别是夏商周断代工程大部分的一些发掘呢，一些重要点呢都在河南都在河南。从90年开始国家文物局和中国文物报社呢，每年都要评审全国10大的考古发现，就在数百项考古发现、考古发掘里边呢，要选出来10项截止到去年，就是2016年，实际上是2015年的考古发现在过去26年的这种
十大考古八家里边呢，我们河南有43项入选啊，这个数量啊，在全国第一啊，实际上这个数量第二、第三加一块也比我们河南多。光省考古研究院的主持的也超过20项，洛阳、郑州啊，两个考古院呢，近年来呀、也陆续有十大考古发现。这个考古发掘呢，根据它的目的的不同啊，一般呢我们有两类，一个是抢救性发掘，包括这个有些啊墓葬被盗了啊，我们要马上去做抢救发掘。另外呢，配合基本建设的考古发掘，比如像这个我们现在修的高速铁路、高速公路啊，还有这个一些重要遗址的附近的一些历史名城的这种啊房地产开发呀、基本建设呀，我们都要进行考古发掘。这些项目呢，一般我们叫配合基本建设项目考古发掘啊，这是近年来啊我们考古发掘的一个主要的项目，这是我们公共方针里边啊提出的啊保护为主、抢救第一啊这样的围绕这样的工作方针来开展的。另外的考古发掘呢，就是这个主动型的考古发掘，就是围绕重大课题开展的一些考古发掘。大家知道我们河南是这个全国有名的文物大省啊，这个地下文物非常丰富啊，非常丰富。这个旧石器啊，近些年来你像啊许昌啊林鼎人大概10万年左右的这考古发现，在郑州地区发现的一系列的啊旧石器遗址都在4万年左右啊，离我们现代人非常接近了啊。还发现的两条早期的大概12000年以来的，大概12000年到10000年之间的这些遗址都陆续发现，更别说以前我们发现的现在我们叫仰韶中期了啊，像北岛文化呀，后来晚期仰韶文化，发现了一系列的这个考古遗址取得重要发现。2016年呢，我们大概统计了一下，就河南各考古发掘单位实施的考古项目呢，共计有152项，其中主动型考古项目呢有39项，其余的110多项呢，就是就配合基本建设进行考古发掘项目，所以主动性的项目相对还少一些，配合基建的任务也很重啊，很重。今天我们在这里举办启封中年记忆感知河南考古2016年度的河南考古新发现的公众报告会，正是去年开展的这一系列的考古发掘项目当中啊，优中选优，挑出来4项啊，有一定社会影响力的啊，公众关注度比较高的项目啊，向大家做一个这样的汇报，也希望我们的汇报会啊，能给啊为大家了解河南考古，来感受我们河南古代文化魅力啊，打开一个新的窗口，也希望大家能给我们国友会啊。能从我们的汇报会当中体会到考古工作的这个乐趣，增加大家呢这个生活情趣，从而也是让我们的生活呢更加丰富多彩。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我们的汇报会。最后，祝各位来宾各位朋友，能度过一个快乐的星期六，谢谢大家。好，刚才马局长啊，这个做了一个精彩的致辞。他在致辞中呢，对咱们这个中国考古、河南考古的这个发展的历史进行了简单的梳理，并且介绍了我们这个考古工作的研究现状和这个管理现状。下面呢，咱们就进入第二个环节，启封中原记忆，感知河南考古。下面我们有请河南省文物考古研究院马俊才研究员主持下面的报告会，大家欢迎。
各位嘉宾，莅临我们的2016年啊，河南考古新发现的公众这个报告会啊，我是一名地道的考古工作者，也主持过不少的发掘。今天我们还特别感谢省文物局和咱们的有关的这个部门啊，对我们考古工作者一个深入展示自己的一个平台。那么也给各位朋友、各位嘉宾做一个深刻的我们一个了解考古探讨的过程，也了解考古背后的故事啊，对大家所这个关心的问题啊，这个都希望大家的这踊跃的提问题。我们今天的议程啊是4项这个考古的新发现。刚才我们的惠民部长，也当惠民部长已经介绍的很清楚，而且他这个刚才的概括呀，对咱们河南的概括呀，给我印象是很深刻的。实际上我们现在打出了河南这个牌子是老家河南，老家河南就因为几乎咱们这个华夏民族的这些各个的姓氏啊，都和咱们河南有关。咱们每一个县呢，这当时就是一个府，都是一个姓氏的来源。这我特别就是赞成后面还加的这个4个字，老家河南华夏摇篮。这个华夏摇篮就充分展示了咱们深刻的这个古文化。今天的4项啊，是这个省文物局和这个相关的部门精选出来的，代表了咱们河南这个2016年的精彩的发现，而且在网上都引起一些轰动。今天这个议程啊，大概是这样，我们4项内容啊，每项呢是时间是40分钟，基本上前30分钟啊是咱们考古领队亲自揭秘啊，图文并茂啊，这个向大家展示这个发掘的这个整个过程和收获。这后十分钟啊，就是这总共是前30分钟，然后最后面的10分钟啊，是大家一个共同的交流的这个时间。这个时间的话，就希望大家这个精致的听这个讲座，因为这是也是很难得的机会。实际上是在这个考古是一个非常枯燥的一个工作，这往往它那个散光啊就那么几点，这个时间是非常的长，非常的辛苦。另外这个背后的故事也非常的多，所以它涉及的是古代社会的方方面面。所以这个听咱们这个考古领队的亲自揭秘和他们背后的故事，咱们这个感兴趣的这些问题啊，踊跃的咱们参加交流。今天总共4项内容，就分别咱们这个基本上代表了咱们河南的大的历史的跨度。你像这个昨天和前天，就河南省文物考古研究院和16家的地质的合作单位，那么进行了2天的这个考古汇报。这个汇报的话，我们就看的精彩纷呈，就咱们河南这个底下的文物啊，发现是太多了。能精选这4项，那么就代表咱们有夏商周时期的。还有三国时期的，这是咱们这个网上非常重点、非常引起重视的。另外还有咱们离咱们又很近，但是又非常的神秘的明代的这些藩王的啊，对这些墓葬的发掘。所以说这是时间跨度大，也代表了咱们老家河南和华夏文明的一个这个进程。这个下面我们就正式开始我们的汇报会。第一项内容呢，我们请。这个河南省文物考古研究院也是我的同事啊，武子江这个领队啊，这是咱们的领队啊，来发表，这是这个《宝剑一书：谁与争锋？信阳平阳城城址18号墓考古新发现》，大家欢迎。现场的朋友们，大家上午好，我是武子江，来自河南省考古研究院。今天呢，我给大家分享的是，今年我们在信阳市平山区，发掘的一座战国时期楚墓。
那么它的位置呢，就是在信阳市北边以北25公里的这个城阳城址国家考古遗址公园内，那个水靠近那个淮河的左岸。这条蓝色的河呢，就是淮河啊。水结构上说呢，淮水又东进城阳县故城南就是说这个城址。那么关于这个城址还有一条文献我们需要了解的，就是战国策，就是秦国举燕颖乌上蔡陈之地，襄王刘演于城阳。这里记载的就是战国策记载呢，就是战国时期一个比较重要的事件，就是秦将白起伐颖秦国大将，这是这个事情发生在公元前278年。秦国大将呢白起攻入楚国腹地，把楚国的攻城给他毁掉楚王没办法，然后就是兵败，所以说有秦襄王刘演于城阳这一记载。正是由于这个襄王刘演于城阳，所以说我们把这个城址起了一个非常响亮的名字，所以叫楚都城阳。这是我们现在这个城阳城的一个现状图，这是内城。文献上还有一些其他的历史记载，就是这个战国以后这个城市的一些情况，比如它叫城阳、城阳县还是楚王城啊。那我们现在对这个城市有一个历史定位，就是它是战国时期楚国在淮河上游地区的重要的一个军事基地那么它到了战国晚期呢，因为秦襄王刘演这个我们把它叫做这个秦襄王楚国的临时别都。那么以后呢，它一直到隋代初年，也是这个地区的政治军事中心，有900年左右的时间现在这个城址呢自从成为这个省保国保以后，我们现在已经列入国家考古遗址公园的遗产名单了，然后也进入国家的12/5/13/5大遗址保护专项规划。那么现在我们把这个活人居住的城址搞清楚了，那么墓葬就非常好理解了。那么这个墓葬呢，就是它处在这个淮河的左岸，这是城址，城址的东南部，靠近淮河的一个位置。那么2016年，也就是去年4月12号，有一伙这个伪装成挖沙工人的这个盗墓分子对这片区域进行了一个破坏对这个其中的9座的墓葬进行了盗掘，其中2座呢破坏比较严重1座稍微轻一点但是在公安机关的这个监控努力下，不到3天就把这个盗墓分子抓获了。后来就是我们就接到了这个市文物局的委托就报请了省局和国家以后，对这个墓葬开始发掘。那么我们确定的工作目标呢，就是因为现在有一个比较大的形势，就是江北地区的楚墓，就是长江以北的楚墓，到现在发掘的数量是非常庞大的可能没有经过详细的统计有将近上万都是有的如果说用一个按照以前的思路来这个追求是挖宝式的考古发掘是我们这工作不会取得那么大的进步的。所以说我们就是从一开始就把的工作目标设定为3个强调的是墓葬发掘过程的记录详细的记录，采用着多种的这个照相还有这个文字还有三维这样的方式。第二呢，就是最大限度把这个发掘出来的墓葬的本体和出土遗物保存好。还有一个就是我们要向公众传播我们的公众考古知识，分享我们的考古发掘和研究的成果。那么这个就是采用了这个微博图文直播和微信介绍这种方式来向公众来这个直播我们的考古发掘过程。这个用微博来图文直播呢，就是也是我们省或者是全国来说的应该是首次，没有这样第一次做这个考古发掘过程的图文直播。那么这个工作目标简单的用一句话来说，就是不以重大考古发现来赢得大家的社会的关注，那么我们要做好发掘过程的每一件事情。第三呢，就是跟公众分享我们的考古工作经历和成果我们做了一些准备，比如说这个设备测绘还有物资人员的准备。比较重要的就是我们这个人员呢，就是我们除了我们的现场考古发现，我们还有一些
这个来自中国科技大学还有我们省文物科技保护中心的一些现场文物保护的人员啊。现在我重点讲一下我们一个清理墓葬一个过程。这是墓葬的基本形制，我们可以看它是一个上面是东边平面呈甲字形的东向的墓葬。那么楚墓，这是楚墓在西安的一个基本特征，当然在江海平原它也是一个重要的基本特征。有两部分，这是墓室，然后这是墓道啊。墓室呢，就是这个从这头到这头有长有10米多，宽有7米，它的椁室面积是就是中间呢是一个椁室。那墓室填土清理完毕之后呢，我们就是在填土在椁室的椁板上面发现了有这个一层覆盖物，这层覆盖物都是这种都是这样这个东西向排列的，没有南北向的，所以我们现在把它叫草山啊，不叫席啊。虽然书里上有这样一个记载，说是凡丧事啊设尾席啊，但是那是在厅堂里设的，在墓葬里面设是不是这种尾席还要这个放到这里面呢？这个现在我们还要做更多分析啊。我们可以顺便讲一下，因为去年我们也做过一个在也是在那个城阳城保护区做过八方墓的考古发掘，那个地方的它这个椁板上呢也是有这么一层覆盖物，但是那个确定的是席子啊，不像这个是只有这个经线没有纬线的，这个叫草山。那个席子呢，我们做过一个检测，就是它上部是也是分两层的，厚厚的竹叶，然后下面是个就是芦苇的茎秆了，那是芦苇的席子啊，这个多少符合一点书里的记载。那这个呢，就是我们也请这个中国科技大学的几个这个科技考古学系的这个老师们和学生们采样做了分析啊，它能确定是一种植物，但是现在确定是什么植物都不知道。那么发现了椁室以后，我们就工作进行了一个暂停啊，因为我们这个下面不知道还碰见什么情况，所以就召开一次，有这个国家博物馆、还有科大、湖北省博物馆、京师文保中心呢，还有我们这个省考古院一些专家学者参加了这个专家咨询会。那么专会上呢，专家根据我们提的提供的这个发掘和文保方案，做了一些这个提出一些意见，特别是你这个提的是墓葬加固这个问题，而且科技保护人员呢，他们特别注重的是这个采样，因为这采样就和我们这个做问题做一个问题的这个前提一样，如果你采样采不好的话，你容易受污染，就不会做出什么可这个结论。所以说这次我们是不只是让我们自己的考古队员来采样，就是把这个科大的一些老师啊，还有文保中心人员请他们到现场来采样啊，这样采样的好处，因为他们懂得这个实验室的操作规范啊，能够避免这个样品的污染。哎，看我们这个椁盖板，这就是我们院这个文保中心啊，采样结束采样之前呢就先采样，采完样呢，他们又是现在用这个薄荷醇，用这个薄荷醇这是一种加固剂，对这个椁板表面的草山子进行了一个加固，因为我们要想一想的就是整体上把这个草山给它驱走，当然先去进行一段加固，后来就是因为这个提取的多少有点困难，也是分段给它截取掉了。那么去掉一个椁盖板啊，这个上面是椁室盖板，去掉椁盖板以后，下面的那个椁室就露出来了。其实我这个说这一句话，去掉椁盖板是很简单的话，实际上我们现场花了差不多有3天的时间。第一天我们用人力试了一下，用了一上午的时间，结果是弄多一块，那太沉了，这个厚度有35厘米有。后来我们又原来把没办法，就是把原来这个墓地发掘现场搭好的棚子也拆了，还是用起重机啊，每块每块的就是完整的给它运出去。这个盖板我拆了，后来就是我们发现完以后，我们又回填进去了，还是用起重机给它回填进去，因为它太重了啊。这是我们就是盖板揭掉以后，这个椁板椁室分室的一个情况啊。当时我们现场的也是比较浓，包括这个现在发掘的这个沈阳城的刘主任啊，他们都在一看这个分室有点浓，这个太小了，每个室也就是1米见方，人躺哪呢？而且都是水，出了水以后就是封板啊。后来就是我们慢慢的看，
这个水降下去以后呢，就是这些格子它只是起一个横梁支撑的角色，实际上它下面是通的，就说我们这两个水块啊，还有这个这两个都是通的，包括这两个都是通的啊，在这几个横梁都是底下全是通的，所以说我们看它主要是也就是分三个时，看这是水降了以后，我们看一下它消耗的痕迹啊，这块区域我们叫把它分了，叫这个南史，就是这块区南史啊，出土遗物还比较丰富的，虽然没有被盗扰啊，植物呢只是盗扰到前土，我是没有被盗扰，但是它底部的东西还是发生了严重的这个破坏，因为它这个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椁室里面的封板呢，其实它应该都有的，这个南史和后史应该都是有封板的，那么这个南史还不仅是上面有一个板，这个南史的中间这个地方还是有封板，所以它是有两层封板，跟我们揭开第一层封板发现以后，不只是啊，就是水抽掉以后，我们就发现不只是上面的封板没了，下面的封板它也没了，就是发生了严重的坍塌啊，把这个水葬品呢都砸在里面了，那这是后史的一个情况，我们看啊也是比较乱，主要是这个封板发生了坍塌断了，那这是根据现场的一个情况，我们采取的发掘方案就是先清理这个南史跟后史，最后再清理主室，那清理之前呢，我们先把主室进行了一个封布处理，我一般是我们认为我们的这个发掘过程跟那个下葬过程是相反的，你能把这个发掘过程记录的越详细，就能够更好的这个复原墓葬下葬的顺序，它的摆放的顺序啊，这些东西都可以反推过去，那么这是我们的一个工作场景啊，就是我们这个请的这个当事这个当然是考古进行时也是几个小伙伴，然后在那随时拍摄我们的考古，来记录我们的考古的过程，这个这一片呢就是南史出的一些房屋体系啊，我们可以看到啊，这是有鼎啊、壶啊、房啊这些东西，全都是陶器啊，没有一件青铜礼器。这个就是我们这个网上微博上比较热火，说是出牛肉汤的那个鼎啊。当时那个我们采取的办法是，所有的这个鼎啊，还有罐子。这个牛肉汤的一个新闻啊，跟我们的考古工作方法改变有很大的关系。因为我们原来发掘大墓是什么呢？就是直接在现场把这个鼎里的东西啊掏出来，有根据我们这个考古现场工作人员的需要，啊、这个要啊，这个不要啊，是吧？有的木头就放进来。后来这个我们这个动物考古专家呢，就说你不要这样子，那我们就是要在实验室进行更精细的处理。结果呢，就是配上一个这样的一个现场的带水的一个图，然后加上里面又是建立了牛的肱骨啊，还有这个肋骨，就是这样，所以说就会出现这样的一个新闻啊，这个就是我们这个一个丰富的一个场面啊，所有发现出来的东西带汤带水的啊，全都用这个包装膜给它包装好，这包括这些东西，我们现场都没有进行清理，都是运到实验室才开始进行了清理，这是出土的两件青铜狗，青铜器出的比较少，除了车马器就是兵器，而且数量非常少。把这个这几个室都清理完了以后，我们开始清理主室，这是主室横梁去了以后，在这个内椁主室的那个骨内椁的这个上面也发现了一个封板上面也是有覆盖物，这是科大的研究生呢，也对它进行了提取。
那么把这个内蒙的这个板，这个板去了以后呢，然后下面就露出关来了啊，主关就是这样的。我看一下，看一下下一张图啊，这个关树的痕迹是明显。那这种关树呢，就是在这个战国中期、包括早期啊，这个时期的经常会见啊，非常多。那么我们仔细分析一下，它这个关树呢，它是地上有三层的。我们看到的是绳索，其实属于是最中间的一层，这个绳子下面还有一层，绳子上面还有一层，绳子上面那一层就可以确认是一层丝织品，绳子下面那个也可能是一层丝织品。但现在正在做这个眼镜和车顶的显镜的分析，这就是他们给的一个结果，没有还没有做出来呢，因为我们这个一月初这个实验室工作才开始结束，12月底才开始发现不利。那我们这个五毛中心的陈院长呢，就是根据现场工作情况判断，我们要把这个主观呢，就是运到这个实验室进行精细发掘，因为现场的条件都没有实验室条件好，这是就是泥社大的一个九头架，就是起运是分两步的，就是先用这个导链或手拉葫芦这样，然后把这个关呢运到这个平台上，就这样，然后呢。再用这个起重机把它运到汽车上，用汽车给它运到这个博物馆的实验室，这是我们运输的一个场景啊，大吊车啊起吊，这个关呢就放在这上面，这是我们做的一个简化处理。后来这个实验室呢就是关放在这个位置，这个实验室呢也是非常奇怪的，我们原来是本来把它放在博物馆内部的一处地方，后来呢这个我们经过现场考察。发现它不适合这个实验室，空间小，而且距离又远。后来我们就是临时搭建了一个，利用这个博物馆的房间利用不到一天半的时间重新做了一个搭建，条件还是相对简陋一点，但基本上能满足我们的全部需要。所以就从12月底一直到这个1月初，我们进行一些这个器物的清理，都是在这里面做成的。这个。是我五宝中心的这个三维激光扫描仪那么清理主观之前呢，还请这个荆州五宝中心的用 X 光这个探伤仪对这个棺内进行了一个扫描，发现里面是有人骨的，但是因为扫描的这个可能是这个幅度有点小，没有发现里面还有其他东西。后来我们就决定先打开，这是我们这个戴口罩的，就是我们那个五宝中心的职员长他这个主持开棺仪式。采用了各种各样的办法，在里面也搭了一个脚手架，这种导链现场人都非常忙碌，反正最后的结果呢就是完好无损，这个把这个棺盖给取出来，这个棺盖呢非常沉，如果用抬的话至少我们用现场测6个人是抬不起来的，用8个照劳力，能取得这样的成果呢也是很不容易的，能把它完好无损做给它抬出来去年呢就是我们挖巴赫墓的时候，也是我们这个五宝中心的陈院长带队，那个棺盖比这还重2倍呢，也是这样完好无损这个取证。所以说我们这个考古发掘现场呢，这个需要的人才是太多了，这个人呢就是我们那个工程队的人，我们现场还聘请了这个当地的老百姓，说老百姓也是这个心灵手巧的，做我们这个工程队的助手包括各种焊架，这个脚手架的搭建，各种小零件的制作都是现场制作这个是就棺盖打开以后一个工作场景，我们这些初步观察以后，五宝中心人员就在进行了一个公布保持的处理。那重要发现你说一下，就是它的出土遗物种类更出土了是164件遗物，对这个墓葬来说这并不是特别多，主要的呢就是这一块，那么就是竹木类的竹木类的器物占比是非常大的，剩下的就是这块应该是陶器可能是陶之类的仿冒仿品器，那么青铜器也有一部分，你看它主要是这个就这一块仿铜的就是那个什么是青铜的兵器还有上马器就这两类我们这个去年挖墓也是这两类没有出土器，那我们大体过一下这个竹木那个东西，虽然发现数量比较多呢，但非常遗憾，
我们没有这个做清理，就像这个垃圾过程一样，把它全部从梦里挖出来以后，还是给它放到实验这个实验室，相对的给保存起来了。当我们结束嘛，我们就是集中精力先把这个容易破坏的这些会淘起来的东西进行了一个处理。如果这个东西大体是你说一下有那么几类，有木豆、漆盒、木壁，木壁这主要是兵器上、陶管上的这个，这是我们这次在这个地方发现了首次这个居住墓壁，在郑州地区或者江南平原那个地方是经常常见的。我们是去年挖八号墓还没有发现，我查了资料，信阳楚墓之前的资料也是没有的。这壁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它其实是木头的，作为兵器来说，这木头它肯定是这个柔性的和硬度都不够高。后来呢，他们就是古人想了一个办法，这个芯是木头的，然后这个外面又缠上竹片，竹片呢上面再缠丝线，丝线上面再修漆，就是这样一道复杂的工艺。我们发现很多就在这个木上十六、十七号木跟这个神马炉还是没有发现，只有这个木我发现，我们发现有这样的居住墓壁，还有平基这个色木锤，这个笋呢就是棺椁的这个笋，还有虎座凤鸟，还有这么说都非常漂亮。就过了开会以后，我们还要继续做清理。陶器呢，主要是一些仿铜的陶礼器，和鼎釜仿豆，就这样一个东西。鼎呢，就是我给你看一下这是这个一个工作人员在里面清理从这张图上看其实很过瘾的那个这个我当时我们在现场，我是感觉这些器物可以用可爱来形容它，非常可爱，用泥土混着。这是出土一些仿铜的陶礼器，看着就是特别像铜器是吧？实际上它是陶器。这些陶器上面都是有彩绘的，像这件饼，像这种饼呢，大体统计了一下有五个，因为没有统计了。这是贴梁盒，这个叫贴梁钻，那个呢就是小厚顶或者叫玉顶，楚人呢叫玉顶，这是否。那釜，我们需要注意是什么？这个釜这一块是有大量的丝织品的我们看下一张图，这也是我们看刚才那件釜釜凡是这样的，它就是对的，这个木呢一共分成两件然后丝织品呢就是在这个它上面一对的这是个缝上面一对，丝织品是在这个上面的这个槽里面发现下面这个是没有的包括这个我们看见这个是一层丝织品的痕迹，就是这个的上面，然后这三个是底下是没有的，所以说这个我们也是经过在实验室清理才发现这样一个规律。后来我们发现的另一个釜它是散的，那么这件是整的是你看我们这件的它就不是整的，它缺少一个，但你这个东西你反过来也是，正过来也是，关键在哪个上面呢？我们就根据这个规律那么凡是发现这个顶上有丝织品，它都是上面的，它都是在上面，然后这一件呢它就是这样放的，底下没有丝织品，它的丝织品在哪呢？在这儿，然后在这里面，它在里面。这个发现如果是在现场就把这东西掏掉的话是没有这样的认识，有可能你也分不清哪个是正的哪个是反的，反正画图都一样，拍照也都一样，看不出来。那么这是彩绘辽红身上纹饰，然后纹饰是相当漂亮，这是有的脱落，有的没有脱落，凡是有泥的地方它都是没有脱落的，这个地方就是泥巴非常非常非常的，我们就是将近差不多半个月时间一个一个的给它锯出去。我们看这件就这样活活的盖子，这是凤鸟缠绕的这个三个凤鸟，2000多年到现在保存这样的东西，那当时就非常惊奇，特别漂亮。这是凤鸟的这个，这是冠，这是嘴巴，非常好。那么这个青铜器就比较少了，就两类，车马器和兵器。车马器就是这些车位呀、车匣，有一些伞的这个轴这之类的青铜兵器也非常少，主要是戈，但是比较重要的就是他发现了青铜剑。这把剑呢是
包括这个十八号墓呢，我原来忘了，我当时在现场，我这四把剑都忘掉了，但是在后史出的，它一共有两把剑，这把剑呢，就是我们在后史发现的。除了这个发现这个剑的地方呢，它还有那个还有什么？还有一皮甲，跟皮甲的一块皮甲线的出现这把剑，那它的形状，我待会我们可以比较一下。另一把剑这是它的有是圆镜剑，圆镜上面有箍的这个上面有可能。如果是讲究一点的，像越王勾践剑呢，这上面还镶了一块石呢。那么这还有一把剑是墓主人这个位置，在它的左侧左侧胳膊这个地方，现在就在这个位置，我们看不清。就在这个位置，我们看见，这是横着的门杆是剑，这是就是宝剑出土的时候，这原始状态是这样的。哎，我们经过又清理以后，把那些附着的木头衣物上的东西去掉以后是这样。我们又经过处理，我们看它这个剑柄上是绣着有丝绳的宝穗的这种，我前面捏那个这个看得很清楚。那么就是我们对宝剑做了一个清理这就是宝剑的原貌，你看一下，就是两把我们可以做个一个比较好的比较。那么这把剑呢，它俩形式虽然不是一样，但是它完全可以归到就是江南东南地区比较流行的这个圆镜剑，我们现在叫吴越式铜剑这种剑在战国时期比较流行比较锋利，但是它成分配比可能多少有点差别。像这把穆主任随葬这把剑，它是一把西青铜，是银白色的特别亮，就是如果用灯照了会眨眼睛。这个呢，就是可能是他作战时用的，就是黄铜比较多，可能是可能用途不一样。西青铜多的话，它可能就是这个锋利一点但是它的这个脆性会更大。那个佩戴的这把剑呢，有可能它就是硬度大一点，还有弓剑的。还有多学科协作呀，还有这些东西。比如说我们动物考古的专家亲自到现场，亲自测这个骨头，还有我们植物考古的这个蓝博士，这个也是一步步的发现了这个鼎里面有煤核煤核也是比较常见的，这是植物清理的一个现场。我们还请这个法医专家呢，对我们这个棺里出现的这个鞋底做了一个初步的分析，看的是26.7厘米。那么就是初步推断就是44码的鞋。那么体质人学专家，因为这个人口没有清出来，还没有出产。那我们做公共考古宣传呢，也不考虑是要贯彻这个习主席这个指示也不是完全非得按照习主席的指示来。我们苏先生都说过嘛，我考古是人民的事情，不是少数专业工作者的事情。我们要把这个还有这个少数工作者的事情变成大家都来做的事情那么我们这里的办法就是邀请这个央视的考古电视台拍摄我们考古的过程，然后呢，就是河南考古这个微信微博的图文直播，那个效果还是非常好。我们做了一个总结，就是业内首次，然后在这个扩大了我们河南考古的影响，成为非常有影响力的官方微博，真有多长时间给它推出，取得成绩还是我们还是目前是比较满意的。虽然有些细节我们需要再继续做一下。那么收获呢，就是一个墓葬年代、墓葬级别还有墓葬类型呢，就是。以前呢，我们认为这个地区的墓葬就是在50年代发掘那个西南岗墓葬区，就是我们考古界比较这个叫长年关晋阳土墓。那么现在我们这个有一个认识，就是它墓葬区不止在西南岗那块，就是在我们这个十八墓和郭楞墓葬区也是它的重要一个墓葬分布区。那么从它的出土遗物还有这个墓葬形制来说，我们今年挖的十八墓被带走的这片郭楞墓葬区，都比那个西南岗墓葬区的这个级别和大小出土墓基本程度最大差很多。它可能反映一种情况，就是那边是贵族墓葬区的，这边呢就是可能就是中下层的这个士兵或者将领像这种的区域。或者还有一个认识，因为郭楞墓葬区目前来说我们发现的东西都比现在岗要早一点，或者说这批人来的早，那批人来的晚，或者什么其他原因呢，我们还要做深入研究。还有就是锻炼一下我们的考古工作队伍，你看以前也把考古发掘为核心的，是这个团结了这么多人，我现场文保还有技术服务动植物考古真是一个，还有一个工程后勤保障还有我们的微博直播团队呢，这确实一个有数十人参加的一个考古发掘项目虽然这个墓不是很大，是很小，
但是人参加多了呢，每个人思路都很好，能把我们的工作做得更细啊。除了这个呢，其实我们还有一些一线考古工作人员也是，如果说我经常想的，如果是演员的话啊，那么有些演员可能是客串一下啊，走了来来去，有些也就是那个热闹场出面一下，但是我们有很多人呢，就像我们那，还有一直从发掘到结束都坚守在岗位，那确实就是值得我们做考古还有这个从事其他这个行业的人特别值得尊敬。不然我有一个短片呢给大家放上，那很短。这个片子昨天虽然放过，后来我又连夜对它进行了一个改进。这个先不放了，这个用我们自己的电脑或者是放映给大家看看。各位嘉宾，这个我这张领队的这个汇报太精彩，也不忍心这个打断的。这个因为这个时间所限呢，因为这个咱们还有三项内容，因为这个因为咱们现在还有很关键的一个是咱们工作咱们互动的公众考古汇报会嘛，有个互动的这个过程。所以这个我也接到了一些咱们公众提出了一些的问题。另外我想请咱们现场的这个朋友对一下咱们现在考古领队进行什么交流吧。因为这个我刚才也看到了，就是这个墓葬里面它不仅仅就是牛乳汤和保健的故事，而且是一个综合团队一个非常历经艰辛发掘的一个过程，体现了咱们河南省文物考古院和这个相关单位的这些发掘水平。那么这个所以这次的话看到这个非常的这个内容很多，像这个保护啊发现啊，你看以前那张给我印象很深的那张鞋码都出来了啊。那个所以这个请大家踊跃提问题，提问的这个请我们的考古领队现场答疑。我们的请我们的领队，要不然你来这个地方，来这个地方来来，就是为什么这个因为一般土木啊，我们这个打开所在啊，是也一片的是青光泛滥的，看到是吧？那个青铜器物，这个为什么呢？刚才有那个观众问，为什么这么突然的陶器没有发现青铜器？就是根据它的大致形制推断，还有这个江南地区的。江南地区的一个比如望山土木这样发现，我们也觉得它是应该出这个青铜礼器的，但到现在它发掘完了以后它没有出，
我感觉主要的就是它这个级别可能就是达不到这个随葬，我们这随葬这个清理的程度。比如说这个我们这个望山主墓啊，墓葬的形制和大小跟它差不多，但是它都有清理器，我觉得这个地方没有，我觉得级别不大。还有吗？好，请这位先生。鲁先生你好，我是搞水利工程的啊。那个前两天跟苏小龙聊天，然后现在他建议我跟朋友郭阳山开车里头到你工地看看。我现在还不知道苏小龙的意图是什么。我想问你一下，你这个地方，因为刚才我看你主要是考古的具体这个墓葬里面的东西哈。我呢就是对环境的东西感兴趣一些。我现在不知道你这个工地跟以前我听说那个长泰关，具体有多大，跟那个是什么关系，有没有什么关系？是一个，你地淮河，那么这个距离淮河有多远？你在做这个项目的时候，对于淮河跟你这个地区这个城址，有没有那个位置变迁的那个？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呢，就是我这个70年代在沈丘工作过，当时在沈丘我们做工程的时候呢，碰到那个楚国的墓葬，沈丘哈，沈丘那个巷子国吧，我不知道那巷子国和下面的寿春和你这个地方，它有没有一个作为别都，有没有一个时间的这个先后或者那个重要性组织上面，这个是不了解，是常识问题，问你一下，谢谢。就是我们这个地方以前就是叫那个就是叫长泰关，后来04年实名制化调整以后呢，他做了一个改变啊。您看的那个是这个位置，这个专业经验基本上回答就行了。现在就是这个名字，原来不就是长泰关的长泰关，现在改名了。我们因为挖的墓葬呢，就是原来就是在城址的西南。这个地我们今年挖的呢，就是在城市一个东南。就是您提到这个地质方面的东西，郭阳山老师呢，他在年初去过以后，来我们就是直接组了个课题，后来就因为突然发生了这个盗墓的现象，我们一忙就把这事儿给搁起来了。当时带着地理所几位先生就去了，我们才准备做一下。现在都看了很多地方，包括这个石柱江老师看了很多。您提到那个寿春那个沈丘那个城汉，我还真不知道，我之前没好没有关注那个，就是寿春那个应该就是楚国最晚的一个都城，它是从淮阳去了以后我们这样去的。那么在这个山岭和南边啊，就是我们豫南地区，还有没有类似的那个别都呢？目前是没有的。好，谢谢。这个网上那个是比较热，是吧？这个咱们这个引起的这个咱们看客和咱们公众的那个强烈兴趣，比如对那个实际上是这个牛肉汤啊，就是因为我有人问我，这牛肉汤那当时因为咱们看的牛肉汤这应该是熟食品，是吧？但是有人说那是不是生的？这咱们我们的这个吴林队就是看现在我们在提的问题，就是这个也不是这个问题，就是这个来说，有人说生的稍微生的是熟的，熟的就没汤了。熟的有汤，生的没汤过，这个老说反话，你这啊，就是这个当现在的有没有结论，就是在网上关注的，这个牛肉，这块牛肉啊，正常情况下，它是这个作为顶里面的话，应该是煮这个在墓葬里面，这个它盛出来的时候，它应该是熟食品，这个牛肉汤是靠的煮，正常是这样。但是这个咱们动物考古学家有没有这个已经有结论了？这个我们动物考古专家呢，我马先生搞跟我那个也很清楚，你也很清楚。他这个在那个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有一篇文章啊，就是专门做了一个分析。现在就是根据目前的情况，他用肉眼或者用仪器来做检测是很难来做出来，它到底是生的还是熟的。但是他就是后来我就推测一个观点，古人不是视死如视生嘛，他
吃熟的可能性要大一点，但是这不好说，这没有证据，全就是猜测。那正常的这个菜是什么？因为煮过的那骨头啊，和那个肯定要有区别的，是不是？这个话，我们也拜托公众啊，这个希望早点知道这个应该是个没问题啊，就是从我们这个效果来说是没问题，但是来说咱们靠工作者特别实事求是，建议有一份证据说八分话，不是随便说的啊。这个也牵到了这个时间关系，因为这个太丰富，那么我们这个抓紧请下一位。就是河南省文物考古研究院的孙凯领队，这个汇报的题目是藩王玄宫繁花似锦。他这个看点就在是明藩王的地宫什么样子的，他的辈分是什么样子的。另外这个繁花是就我所是代表这个壁画，它是什么，为什么会有这么精彩的内容啊，这个大家的这个踊跃的提问，就是能对这个，因为这个太神秘了啊，就是越离得近的越神秘，就到时候呢，你要清代的这些陵墓更神秘啊，所以说这个欢迎大家这个指导吧。好，各位来宾，大家上午好。刚才呢，我们已经欣赏了这个郭老师这个寒气逼人的这个高光了啊。我们现在暖这个冬天，我们欣赏一点这个暖冬的这个色调。大家欣赏一幅画，武的来文了，咱来点文的啊。这个我汇报的题目呢，就是这个刚才老师说的“藩王玄宫繁花似锦”，就是周懿王御花墓。这个玄宫呢，就是墓室的意思。这个我主要汇报了有这么四项：一个呢就是周懿王的位置，第二呢就是明代的藩风和周藩的宗室这么一个情况，第三个呢就是咱今天说的重点了，然后最后那个。咱欣赏一个小片子。周懿王的墓，周懿王墓的这个位置呢，在于这个郑州市的这个西南部，西南绕城高速的边上，哎，这个在荥阳的境内，但是它这个村啊，东边就属于郑州。这个也就是我们院为了配合这个西三环这个电厂要往那儿搬迁，然后发现了这个墓葬。其实这个墓葬呢，在我们2013年、2014年进行考古调查的时候，就已经发现了灰泥，但是不知道它是一个壁画墓，因为它上面原来全是垃圾，并且这个陵园，这个上面是民居，啊，这个村子没有拆迁之前，所有全是民房，所以说这个墓葬呢，在我们发掘过程中，就是这个陵园呢被破坏的比较严重，也就是什么，盖房子，这个整年盖房子，然后这个在那儿这个养猪啊，然后做一些这个一些生产活动，就坏了。从今年七月份呢到现在，我们一共发掘的是从西晋、唐、宋、金、明清各时期的墓葬有114座，其中最主要的就是这个周懿王壁画墓。那么我们一会儿再说这个周懿王壁画墓发掘的这么一个意义啊。这个墓葬呢就在于这个郑州市的这个西南部，这是西四环，然后这个是西南绕城高速，这就是顺着陇海高架一直向西走，然后这边有一个村就在这儿。它正好就是在这个荥阳和郑州的交界中一个位置。这是2014年我们调查的时候，这么原来厂区的这么一个原貌，这全是村子，然后这东西就在这儿，二垃圾堆。老百姓传说这儿有王坟，但是我们考古要讲证据，不能光听传说，我们得勘探，勘探出来，发掘出来，我们才能具体的去认识。在这儿呢，我们。应该先回顾一下这个明代的藩风和周王的这个宗室的这么一个情况。明代呢，他为了巩固这个王朝统治，他其实朱元璋在这个明初的时候分封了这个藩王，什么一个分封的方法呢？就说这个皇帝的儿子有很多儿子，其中一个儿子是林太子的，其他的儿子叫什么呢？叫亲王，分封到全国各地，都是这个附属的地方。那很多人叫这个儿子去那受苦啊，对不对？这个其中河南啊，一个分封呢就是这个周王。周王是谁呢？就是从文献上记载来看，当然有一定的争议啊，他应该是明明太子朱元璋的第五子，叫做朱肃，应该是这个永乐皇帝的亲兄弟。也就是因为正是由于是他的亲兄弟，所以说呢，在这个周王啊，在明代整个一个王室里边是个皇帝最亲。有好多墓志都说了，这个为王室之亲，哎，周王室名。那么周王呢，就在河南的开封，后来分封的也很多啊，比如说这个河南的
安阳、赵这个雕构的郑王、洛阳的翼王，还有这个洛阳的这个南阳的这个唐王，还有驻马店雀山的大二来的雀山，还有这个汝南的这个崇王，以及后来的这个福王，分封了很多。这个王呢，分封了之后，他可不是说这个权挺大，在明初的时候，他是有领兵权的。王府很这个漂亮，那漂亮的很。但是这个皇帝为了不让他干预这个政治，这个限制很多的。第一，不准擅离封地。哎，你要出去玩了，你要给皇帝打报告。那要皇帝知道了你出去玩了，这不是小事儿。其中有个文献记载，就说什么去定江王，就是这个桂林的有个定江王。定江王他有一次，就是他比如说这个小女儿上坟的时候，就跟着这个上坟的这个官员们去这个陵园里边玩了一圈。玩了一圈呢，就是说晚上宿于幼女妃的幼女坟，哎，这个坟前面有这个响殿，他就在那里边，就是过了一个夜晚，然后就让那个何老官给参奏给皇帝。皇帝说：“那你可不敢这样出去乱跑啊！再跑了，这就是找你事儿。”那么是一个文献记载。于是后来呢，就说这个出城醒目，但是呢，就咱现在说那个出门上给他爹上个坟也不行，那也得让皇帝知道。甚至于说，这个他父亲去世之后，只能送葬到城门外，哎，不能到这个墓地去送葬。甚至于当时的这个官员到这个墓地送葬完之后，当天即反，当时规定的是很严的。所以说，当时有一条文献就说了嘛，叫做“分封而不赐土”，这个念赐啊，列爵而不临民。哎，虽然有爵位，但是不管这个正事儿，耻辱而不治事。这个吃了这个俸禄很多，你不要管事儿，不用居民，坐视迷目，坐迷糊目，人才不可自见，无所设施，带能力不让你显示出来。哎，你这个不是吃喝玩乐你都行，就是不能给我干坏事就行了。然后这个明代呢，对这个男爵呢，共分封的是八等。亲王呢，就是皇帝的儿子。刚才咱说了，其中有一个儿子是太子，其他的儿子就是亲王了。亲王的长子，世袭亲王，比如说他的长子、嫡长子或者庶长子，当然没有嫡长子，那肯定是庶长子了。世袭要世袭制。这个郡王呢，就是什么呢？就是亲王的长子呢，世袭了亲王，然后其他儿子就成了郡王。然后郡王的长子也是世袭郡王，但是郡王的其他儿子叫什么呢？叫做镇国将军，都是虚衔啊。亲儿子以后历历代代都是宋国中，你看这个。以至于后来，这个明代这个王室呢很多，以至于周王嘛，很多这个郑国中尉、宋国中尉等等吧，没办法吃饭，因为俸禄发不下来，并且呢，皇帝要赐名，30多岁了还没名字，你这个御爹没你名字，你发不下来工资，你看现在不撤是不是？你发不下来工资怎么办呢？他也不能这个干农活，也不能丢人呢。那皇帝说，那你是宗室，不能出去干农活，你也不能出去经商。那经商在古代那是最低级的，读书干嘛？你不能做官，对吧？就出去叫号。那没办法呀，那吃不饱，你就尿饭，对不对？然后就讲一个这个周藩的年史。周王呢，他的始皇王是朱肃，就是朱元璋的第五子。当然有一定争议啊，比如说吴晗先生当时说的，可能不是朱元璋的这个嫡子的这个嫡后所生的，就说是马王后所生的，不是。当然这也另文再论。开始呢，他封为吴王，就是在杭州的那一带。等到洪武11年的时候，皇帝说了，那杭州呢是财富地，不能让你待这地方很待了，那待的地方不得了啊。说句不好听的，可能和皇帝要作对了。当时他就意识到这个问题了，就把他改封到哪儿了？就把他封开封了，哎，成为河南的这个使臣，第一个封到河南。因为河南这个开封的地方，它不得了啊，它是这个金在皇宫的旧址。你说咱现在看那个
开封那个龙庭，那个鄱阳湖潘家潘家湖，其实那个位置就是周王府这个原址。在80年代的时候，我们所里边在那儿发掘了周王府的这个遗址，也就是在崇祯14年的时候，这个大水啊把这个开封城给淹了。然后周王呢，共传习了11世13王，哎，这个咱们要讲清楚啊。11世13王什么呢？什么意思呢？11世有11代，可能这一代人有两个当王，所以叫做13王。郡王呢，从开封的有70多位。当然这个数字还不是很准确，有人说可能还很多，但是没有记载。那么亲王呢，他就是这样传承的。周厉王是第一代王，哎，这个亲王呢，他去世之后都是一个谥号，只有一个字儿，哎，有乐氏有美氏，我看这上面基本上都是美氏，哎，当然死了之后肯定要给一个好的说法嘛。郡王呢都是两个字儿的谥号，比如说元武温王，这谥号叫温。一代王周定王，他的儿子是周献王，周献王没儿子，让他兄弟这个周典王当王了。周典王然后传习给他的儿子叫做周敬王，周敬王也没儿子，怎么办呢？让他的儿子，让他的这个兄弟周义王，就是咱今天要讲这个穆鲁，让他当王。他的儿子是周惠王，惠王儿子是周悼王。为什么叫悼王呢？因为他还没有当王的去世，哀悼他31岁就去世了，但是这个明史上记载错了，说的是弘治2年去世，其实弘治12年。我经过专门有这个专证。后来呢，就是周公王、康王、庄王、晋王、端王，哎，末代王为什么没有谥号呢？因为他还没有死的时候，这个明代明朝王朝亡了，这也不知道去哪了。就后来文献上记载说是仕于虎嘴周公，连逃跑了，然后就在船上去世了，也没谥号，那混的到最后呢，这个王爷也不行了，是不是？然后这个就是荥阳境内登陆的这个王陵的位置。其实定王、恭王、端王是葬在禹州了，哎，第二代王呢，献王是葬在开封的，其他八位王全葬在了荥阳。这个周简王，哎，就是第二代第三任王，葬在荥阳的第一代王。他的儿子呢，就是周敬王。周敬王去世之后呢，他的儿子，然后就后来呢，就是周义王。当时我们并不知道周义王在这儿啊，文献上记载。有人说在这儿，当然这儿也有一座王坟，但不知道谁。还有人说在这儿，还有人说在这儿。那现在发掘了，那其他的就不攻自破了。然后这个从早期你可以看到啊，这是早期分布的这些王陵，就分布的比较远，就在这个山头，因为你看这个水系嘛，都是从这个中间往两边流了。啊，这中间是一个高岗，然后这个南边这个洞庭河呢，那这个泗河。这个水呢是从北边往南边流，哎，这个河呢是从北边从南边往北边流，然后那个后来这个墓位呢排列都比较这个集中了，可以墓位的选择就不是很理想了，没办法，就后来好多这个王就葬在重新葬在禹州了。周惠王墓呢，其实在我们早期调查的时候，因为发现了一个端倪，就说根据这个周悼王坟，这个有一块残碑，当时这块残碑现在已经拆迁了，这块残碑也没了，找不着了。幸亏当时做了一个塌方，根据这个文艺推论，有个自食李白式的，这应该是周惠王的葬地。但是这个我们考察所有的这个周围的石碑啊、寺庙还有这古殿，都不知道该是在哪，问了老年人也不知道，然后这个就一直放着。这个我们后来发觉还真是，这个墓志上去这个明确说的就是周惠王葬于淮东老白石的庄，哎，这个可见这个石碑记载是正确的。这个周惠王墓我们发觉的一个情况。哎，这是原名了。然后他儿子的墓，沈丘荣立王墓就在这儿，就在这个厂房的中间。这是西南绕城高速啊，这是绕城高速。这是发掘的这么一个前期的情况和中期的。前期呢我们还没有发掘，后期的我们经过专家论证之后，你们是个大墓啊，大家得集思广益，看看到底怎么一个发掘的方式合适。然后这个出土的文物怎样保护，哎，我们才能科学的去认知这些东西。然后这是中期的发掘的一个情况，然后经过发掘之后呢，就是由独墓、复旦墓和寝园殿墓等，那么三部分组成。其中这个寝园呢，我们看到这白线这儿响殿，东北殿保存的不是很好，这是前门，那这个中国前门已经被毁坏了，没有了，这个神道更不用说了。这个呢就是主墓，周惠王的王妃王氏的墓葬，
然后东边的梯座呢是负脏的，哎，西边目前发掘五个，当然还探出来两个没有发掘，在房下边，那等他们拆迁完之后，我们重新发掘。这是我们发掘后期的一个情况，这是响殿，然后这儿是带坟人墓，然后这五个竖穴土坑墓也是负脏墓，这也是个壁画墓，但是这个壁画墓啊保存不是很好，已经完全塌了，但是只能看到一些痕迹。西边的负脏墓呢，全是坐西朝东的，东边呢全是坐东朝西的，哎，就相当于客厅一样，这个主人在中间坐着两边，沙发上坐了一个人，哎，这是主人。然后这个劝墓呢，这是，就刚才他说那个他儿子，刚才咱放片子，说的是墓葬离周围王墓很近的，就他母亲的，也就荣明王母亲这个王夫人的墓，一会儿咱再具体的介绍。景园呢，这个保存的不是很好。但是看到这个庭园建筑呢，它应该是绿色油瓦覆顶的这么一个单檐歇山式的建筑，就是这个响殿。为什么能这么说呢？因为出土那些这个铜瓦呀、啊，还有这个唐山钩骨头啊等等，我们专门咨询了这个古建专家，它应该是这个特定的位置放了特定的这个物件。然后这个东北面呢，因为上面原全是房子地，保存的这个不是很好，然后仅看到这个坍塌的痕迹，哎，因为它这个很多很多这个灰色的，它不像这个正面，哎，很多流六，只发现一些这个琉璃的这个铜瓦还有这个地水，哎，所以它可能是一种灰瓦覆顶的琉璃剪边式的建筑。什么叫琉璃剪边？就说这一圈全是琉璃的这个琉璃瓦，然后中间那个瓦是灰色的，叫琉璃剪边。哎，这就是这个我们发掘的这个独立的这个滴水，等我们拿。这是我们复原的这个讲殿，就是这庭园建筑的这么一个原貌。这是前门已经没有了，中门三间，然后这个东配殿、西配殿各三间，是全山式的琉璃剪边式。然后这个寝殿呢，就是咱说的这个响殿，在文献里记得叫香殿，就烧香的香，叫香殿。这里边干什么呢？供奉这个王人牌位，还是五间的。然后这是我们发掘的这么一个周围王墓发掘的这么一个场景。周围王墓呢是坐北朝南，哎，稍微偏点东南，它不可能坐向。然后这个墓葬呢，就是有这个长天框墓道，然后还有这个砖圈墓室组成。然后这个砖圈墓室呢，这个三幅三圈。颤的比较厚，一会儿再看一下。然后这个长形墓道，然后这个琉璃的这个门楼两边呢，你看这个墙是土坯的，是土坯墙，土坯挡了一下。然后这是我们后期发掘的那个情况，其实在前面还有一个，还有一个层墓是外层的，这是内层的，这个窟窿就是盗墓，这个墓呢至少会盗了三层。哎，这个就是外层门当时发现的那个情况。外层门呢，这个砖呢垒砌的没有内层门好，但是在这外面下边有一个槽子，这个槽子里边就是这个墓主人墓志，看来玉的。哎，这是这个墓志发现的这个情况，用铁条箍着，哎，文献上记载叫竖以铁条。当时呢，这个你看这个鼠标点这个位置，上面有个上下上边，当时在证明在下葬之前把这个东西已经缝好了，怕给它弄反。和一个上边，哎，圆反了。然后这个就是周永王墓志的这个打开这么一个情况，这是刚打开的情况啊。上面字儿是金光闪闪，周永王放置，当时并没有发现这个墓志有什么这个其他的这个现象。后来做了大事才知道，这个墓志是王妃的墓志改刻的。但是王穷的成啥了？如果仔细看的话，当然这个图片看不是很清楚。周永王墓志这个放置呢，这个盖儿。旋转九十度，哎，可以看到周王妃王氏墓志铭，这么几个字儿。然后那个这上面还有小字儿，哎，成化二十年九月，怎么着？那您磨干净了。然后这儿还有一个宾之女，你看这儿还有一个，那咱看这个周王这个墓志啊，非王氏，男称宾王，或者为宾之女，哎，他爹叫王宾。然后这儿还有一行小字儿，现在看不清楚，叫宾之女，那是谁？那肯定是这王妃王氏。并且查了文献，王妃还就是去世于成化二十年九月，你说他不是王妃，他是谁？并且这后边还有一句话，
于荥阳大山之源，一点也对，时间也对，他父亲也对，那肯定他证明了他就是王对王室，只不过改革的原因不知道。但是根据文献记载呢，这个王辉是成化20年九月去世，第二年就要准备下葬，九王也突然去世，六岁就去世了，他儿子后来的就惠王，对王不上都说，哎，这个母亲去世了，还没有来得及下葬，这咋能咋办呢？就说量己工作，就把这个原来派遣的官员，你多少再给点钱，我把这个俩人合葬得了。更重要的是，这个王妃没有生育过子女，就相当于就是古代治世之后了，没有子女，位置比较稳的王妃，但是没有儿子，这可能就把这个王妃的位置回给他了，直接给他爹刻一个就行了。然后这是内封门，这个封门的一个情况。然后这个因为这个墓室呢屡次被盗，至少被盗了三次，哎，因为有三个盗洞，并且这三个盗洞有根据这个里边的淤土啊有叠啊的关系，哎，可以看到这个盗洞先后的这么一个顺序。里边这个棺椁呢已经飘云了，但是呢我们最起码可以知道这个周翼王墓的周翼王这个棺椁呢是一棺一椁，棺呢是外边修的红漆，外边全是立着金的，啊，没有画纹饰，全是金的，刷了一遍，那土豪啊，全是金的。然后这个经过鉴定之后呢，这个木材是什么呢？是杉树，哎，石棺棺椁已经鉴定过了，是杉树，到底是油杉还是土杉，我们现在还没有结论。这个棺材里边呢，除了还有一层这个丝织物，这个织物经过这个中国这个丝绸博物馆鉴定之后，它是一个素绢，哎，没有失色的绢。里边有两个棺床，东边这个棺床呢就是周翼王的，西边就是这个王对王室的。你看啊，这个棺床两边还不一样高，东边就高一点，西边这样，这都原貌啊。这个周翼王你看级别就比较这个比这个王妃的地位高一点，哎，棺床不高，棺床也大，里边被盗的比较严重了，就是剩一些这个铜制的名器。然后最主要的是啥呢？就是这个墓里边发现了布满墓室里边都是彩色壁画，其中这个顶部啊保存比较好，就是说以云金啊、花卉啊，还有这个乐器为主，哎，然后这个四周呢，就是会有一些栏杆，然后北壁呢，现在还没有清理出来，就看到这个顶部的一些画面，就是这个歇山式的一个建筑，整个画面应该就是神话传说中的瑶池，但是中部还没有清理出来，有没有人物不清楚，还不知道，天气比较冷嘛，现在我们得保文物啊，上面这个颜色我们专门涂了一层这个防脱色的一个这个化学原料。啊，这就是上头顶部的一个画面，这个是北壁的这么一个北墙的一个盗洞，从左到右呢是从北向南，其实这个墓是从这边往这边进，你看上边一个云朵，两边是这个三莲花，然后往中间走，这就是墓主人这个脚这个位置，哎，脚上莲花，还真有可能是这么一个意思。然后这个呢也是一个云，然后头这个位置呢是一朵这个牡丹，然后这个东西两侧呢还是两朵这个白莲花。你说这莲花吧，在这个叶子不是，它这叶子不是莲叶，叫半莲花。然后看这个、还有一个玉器啊，现在看不是很清楚。这儿一个鼓，这儿一个叉，小叉小佛，这儿一个笙，这儿一个太板。当然这个拱形啊，现在是一个展开了。然后呢，这是笛子。这是一个笛子，然后这是一个手鼓，这儿呢是一个竖琴，就是那个琴，还有一个腰鼓在这个位置，就是这个在这个位置，因为这个下边这个颜色比较脏的位置，这就是淤土，污染比较严重，这是我们可以看清楚一下，西壁的鼓，然后笙，还有这个筷，然后这个东边呢就是这个腰鼓琴，然后这个。椅子还有这个手鼓，这是三莲花，还有这是我们把这个壁画已经临摹过了，虽然没有清理完毕，临摹过，这是临摹之后的壁画啊，这个暖色调啊，这是临摹的一些场景啊，其他的还有一些这个素描，我们刚才已经讲到了一些，我们对着素描，然后分布于这个东西两侧，其中这个西侧这个墓呢，就是这个。王夫人墓志，王夫人墓，封墙上出土了一个这个墓志，这墓志在哪儿呢？在这儿，在一个修红漆的一个木盒子里边，也是汉白玉的，上面全是描金的，这儿全是描金，
但是这个墓也是被盗了一空，啥也没有，只是剩下的一些泥龙残的都是一些小块，咱能看一个纸具器形，这是一些就是塑葬墓，其他一些塑葬墓，就说这个数学组成墓里边发掘的这个天师的灵器，这个也是被盗的比较严重，甚至于有些墓里边还有这个矿泉水瓢罐，这盗挖的底下还有这个康师傅的这个瓶盖，当然这个你时间看不清楚，时间看不清楚，但是这个在壁龛里边发现的这种成套的天师供器，供器是什么？就是祭祀他的时候，上供，还有白子碗、碟子盏，然后这个灯台、烛台，然后酒壶、水壶，然后酒瓶，就是插菜的用的，然后纸瓶，就是放勺子用的，香盒，还有这个香炉等等，就是这些。当然，多寡不一样。这个就是整个的这个布局，然后前门、神道、东门、左右开间、响殿，然后东边的这个。地边这个祠堂墓主墓，都不认识的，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家里有多少定陵啊，是目前国内首次通过正式考古发掘的明代清王陵壁画墓，首次通过考古发掘，以前也有，但是没有经过考古发掘，这是表面挖出来的，在哪儿呢？河南安阳的赵康墓，那个村叫康王坟，但那个墓呢比较简单，只是一些陵器而已。第二呢，就是说周幽王塑葬墓的排序方式和明代这个排序方式呢，在国内还是第一次见到，为明代这种王墓的制度提供了相应的材料，以前没有见过，只知道这个夫人塑葬王坟一侧怎么一个塑葬方法，不就这儿就解决了。第三个呢，就是说看咱刚才说的这个，说这个周幽王墓一会儿在这儿，一会儿在那儿，这个发掘结束之后，确定了周幽王墓的位置，那么其他的也就不攻自破了。还有一个呢，就是说。最后这个寝源建筑应该是被大火焚毁的，为什么有这么一个说法，就是说在发掘过程中，好多这个琉璃瓦下边敷了一层泥呢，已经完全成为这个红烧图案，是有好多琉璃瓦已经被烧成黑色了，你说不是大火烧的还是什么。最后一个呢，就是说这个王的墓志虽然王妃的墓志改刻了，这个其中各种原因还需要进一步的探讨，我们不清楚为什么要这么做。最后一个我们就是要说一点这个公主宣传，其实在我们发掘过程中，我们就有意识的在这个基础上，就这样让大家去欣赏一下，变被动为主动。那后来呢，我们也制定了一个宣传计划，引导媒体进行宣传，进行有序的宣传，不是说你跟媒体，你来我们随便说两句就行了，我们所有的稿子都统一的，你必须通过我们官方的认证机构才能说，是吧？说清楚必须得，我们说话得有证，我们说话科学。我们要不要欣赏一个这个我们的片子？这就是我们这个发掘的过程中。
Thank you.
人死亡后，由起立员进驻主墓，负责墓的祖祖坟组成。其中在主墓内发现两具棺床，红色的属于周义王，黑色的则属于王孙王氏。在墓室内却没有发现王孙的墓志。后经考古人员仔细辨认，发现周义王的墓志应该是由王孙的墓志来刻而成的。这样做的原因可能和周义王铸造石井仓促有关。此外，非常清楚。好，谢谢大家。其实这个片子我们已经讲清楚，如果大家还有什么问题，我们私下交流好吧。现在把时间留给郑州市和洛阳市。这个由于这个现在安排的这个是休息时间呢，因为咱们这几位领队都跟我沟通过，因为发现这个太丰富，内容很精彩，所以他们半天时间他都说不完，所以这个往往做了很多年的工作，到要展示的时候就有点刹不住车的感觉，所以大家也欠点原谅啊。这个但是咱们还互动一下，就是刚才这个叫孙先生，就是他有没有这个提问的两个简要回答，一句话，请问。好，谢谢这位先生。我请教孙专家一个问题啊，孙专家的这个韩王玄宗，咱们自己，就像讲评书一样，给大家讲述了一个文献记载、考古发掘、二层证据的这样一个重要性发现，让人听起来以后耳目一新，对我们上了很好的一课。我有一个小问题，就在他在这个 PPT 里面放的一课。周定王是好像是葬在禹州，然后咱这个周夷王呢是葬在荥阳，为什么有这样一个这个变化？这其中的各种原因，还请孙专家给我们解读一下。好，我就这一个小问题。好，谢谢。其实这个问题啊，和明代这个风水有关系。你看，这个周王是分封了，分封在开封了。其实，在这个周定王墓里边发现之后，好多这个墓志呢是改刻的。为什么改刻？是把这个时间又改刻，还有这个葬地。其中有一些痕迹也没有磨干净，那上面就明确写了葬于开封某地。哎，后来又用歪八千扭那个字儿又改刻了一段，葬于禹州名山。就现在这个禹州那个地方叫名山，就是咱说那个石子山，就是正遥高速穿过那个山洞，那就是周定王墓那个位置。那个墓呢，是周王的第一代的王，就在这个禹州，他是迁葬到那儿，把这个王妃还有这个夫人呢是迁葬到那儿，迁葬到那儿之后，这个王去世之后又埋在那儿，那个风水比开封那个地方那好得多了，那不是一般的地方。然后这个第二代王呢，就是周献王，周献王为什么葬在开封呢？因为他的王妃先去世，他去世之后，这个周献王呢他比较节俭，在这个皇位上就说身后之事不从节俭，来他就葬在开封，就和这个王妃葬在一块儿。为什么后来这个周简王能葬在荥阳，他的子孙能葬在荥阳，其实和周简王的王妃先死了有关。
因为周简王原来是咸湖郡王，在咸湖郡王的时候啊，他的王妃19岁就去世了，就迁葬在了咸阳。他肯定要和他的王妃要葬在一块儿，然后他当王了之后，又和王妃葬在一块儿，这个王魂呢又升了一级别，然后他的祖宗都葬在咸阳，是这样的。后来，这个问题比较复杂，我有一本书专门就讲这个命名问题。这个可能和咸阳的这个风水越来越不行，就是因为这个葬的人越来越多，你这个要选这个王陵，前面还有这个陵园建筑，要很大一块地啊。这个地，那不是说这个。就是咱说这个的确是越来越少了，他没办法，只能又葬在了禹州。后来你看，好多王都葬在禹州，最后一葬葬在禹州。中间呢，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个和他的儿子先去世了，然后他父亲不能埋葬他儿子的这个脚下边，就是他说那个碑位，哎，就是尊位有碑位，他只没办法，他就只能另外再选地方了。哎，这个问题很复杂，只不过这是最主要的风水问题。因为这个周定王这个陵墓我去过，他们那已经作为咱们的文物保护单位，已经是可以展示的非常大的一个这个洞，这个超山的，就是洞室墓，而且里面那个前堂后室这个三个室周围还有一堆的那个侧室，都是石头这个垒砌砖砌户，那么就是这个形制非常巨大，是一个非常好的这个文物这个旅游点哈，这个就在咱们的禹州和新郑交界的老三坪，也欢迎大家有时间的话可以到那个地方欣赏，是完全不同的这个两代周王这个风格。这个大家的如果内急的话自行方便。下面呢我们请啊，这个时间太短啊，就是这个请咱们郑州市文物考古研究院的执行领队张家强先生汇报这个夏虫当中绚丽文明，这是中道遗址的，这是说中道遗址的重要考古性发现。这个遗址历时多年，投入巨大，学术价值极高，重要看点在夏代的城、商代的宫和这个和咱们这个战国时期的大城，希望大家这个多多的关注和交流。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下面由我介绍一下郑州中道遗址的考古情况。我主要讲就是郑州中道遗址，因为是干了好几年了，能从四个方面进行介绍的。一个是中道遗址的考古情况。中道原址是距以往发现址是郑州西北角这一区域泥土下方石器遗址，是节约中国秦宋时代的重大石头文明关键区域，是2012年所强调的，就是为探讨中央推进地区召集国家全体发展的重大石头课题。我们单位和北京大学考古墓园联合组成考古队，对中道遗址进行了调查工作的前期工作。这个主要是中道遗址的位置啊。中道遗址周边，我们有一个重要的宋时期的重要遗址。小庄家一直大都一直在郑州长门，再往西远一点在都一直西南是下湖了，王平安一直再往南就是邢台一直是非常重要的是你一直在中道一直你在四方看它来位于这些一直的中间，真正出现中道一直的重要地位。中道目标就是依据我们是口还是中道是一个主动项目，主要目标主要在于了学术目标，
工地还是有一定表，在根据怀旧国工地接手手货，为了动产地跳工地这个，我主要介绍一下靠谱手货。工厂有靠谱工厂有已经无量了，因为取代了很多手货。我重点讲一下，就是有概括的总共有这五项。第一样手货就是水平上高挺的优层混凝土钢化，投入力挺的改一直下沉支持这个聚落结构。这另外一个一组范围发现了三层多头，这红色的主要是多的头啊，从此起来从现在起来幽暗的都是起来，就是下的整起来，还有早上是起来以及中午的这三个层，这中间的就是那个小层。这最累它就是说你连着的那个外面这个大坑。这发现了有当时短暂有642个那个被虫群啊，有的是一组，有的是三个的南侧的这个虫群，在城内城外有虫，主要集中在这个那个虫群部位。发现了这个红色的这个是牛浪区，当时看上的有53多，这个是三百亩，但实际发掘情况来看，只有100多座呢。我们全面揭露了呢，现在已经挖了有80多吨，把围里都挖了。发现了个水晶有95座，我们当时主要是钻探那个，当时定位水晶的那个地域主要就是可能有5米以上。里面含有雨土，实际上方形和圆形为主，定为水晶。但实际挖出来的，有一部分是那个深胶穴。也发现那个雨土层有18座，这个水在的嘛，是力量比较大的，在的里面就是含有了丰富的泥土的，就是和这三座层的那个它这个用水和水土有关系。第一上看了就是这个整个遗址，这个它是一个聚落中看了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特征，就是最早的这个一开始以为这个小坑，那比较小，下来早起了，就是再往后的时候，下来进去的时候，它的中央岸有一个总坑，它的聚落开始往外扩，再到中部时期变得更大，这个上面这个。有一个建筑遗址在这个部位，这个栏目外面部位有很多的上面的那个溶岩遗址，上面的聚落比下面要更大。那聚落是从按照时间从小往后的逐渐演变扩大。第二样手法就是建立了这个遗址的那个它的文化那个所需的那个连带普及关系的。最早的就是河南省文化馆所，它的典型的那个特色。第二阶段就是现在起来，第三阶段就是阿里文化这个多以爱情为主啊，它的整体。第四阶段就是刚才说起来，说是阿里钢体的特色，观赏的每个发现，大概就是这样子起来。一个分析图。每个大的时期有它的小的阶段。第三样手法就是发现了现在的层次及一些相关的重要遗存。这个是那个现在的小坑，它的就是身上有一个方形的，扁长是150米，但方形小坑总面积就是20000多平方米。一个他说的是一个院的可小的，我们对那些三个地方都是在接口，把它的平常三层墙跟中央进行接口，就主要三个地方接口情况基本上一致，下面就是以这个白平墙的接口图，你看它这个城墙与城壕的关系，现在这个是它的白平墙的接口图。这个就是它的北京的这一个部位，它就是
下来的土墙，要是有几条路呢？但是我们短暂的等于它的保障物是短时间的。今天的保障物还有个用来完体的，就形成挺高端的套件，我们这个坑被凿出过了，形成挺高端。这个就是对应的那个普通车啊，对应这个区域。你说里面这个套件本身都是形态性高段的，这说明它的这个高于形态性高段，就看哪个打破这个城墙与城壕的一个轴，啊轴，它的现在这个保障物就是垃圾公安引起的。我们这个城池就是完不过，对完完不过就是垃圾公安引起，包括现在卡死了，你看这高段的空间。但是现在取缔这个发现的场所遗迹一些重要的一些东西，这个取缔看主要放在这个区域，这个在这个区域比较纯净，没有了就是那些就是公司取缔那些就是那些那些杂一些杂乱的这些公安局，但是呢就是这其他上些东西都是那比较顽皮，可能都是公司取缔，公司取缔了完那些没有，主要是这些。一类东西，它大小差不多都是直径两米到三米，带状的圆形带状的。现在全部来看，平面上来看，让看到一种就可能影响这一组，都可能像一组，这个也可能像一组，这个也是，上层一组。也可能基本上都是圆形带状，有的是中间有小孔，有的是管子的一个带状体，它的口部都用了红棉布进行了缝。反复的图要存进，你像铁材跟工业比较基本，可能就是反复的那个量场要存进去。但是呢，这些在也肯定也发现一些这些东西，就是就像这个万通的那个主架，这上面有磁盘，有两个磁盘，这品质的磁盘，这个有那个韧骨架，里面还有那个骨壳。一个也在这个用这两个人，他们两个捆绑的运动，这个两个完整的力量，因为一部分专家认为对这些东西可能那个激素有关系，不管这是激素还是原因那个成熟的一种性质，现在可能作为证据嘛，现在不能确定。这个是那个过去那个埋葬坟，也叫全是抄袭。完整剂，这是砸碎了，从没动过。把这个地方就是旁边让再展示，让公众看，旁边就是要看它的水质情况，可以确认，也可以有它这个埋藏的过程。这个发现就是这个现在是一个碎石，这是就是碎石器发现那个初步发现这种。对，像这个性质这种水壳，就相当于平面上看像一个大墓，就是斜坡墓的斜坡的那个通道，那像家庭的这种墓，真的是一个前山坡中间这个，其实我们从结果一看，面向的雨湖，从结果，它这个水是深八米，它那就是基本上近圆形，这直径有七米左右。同样一个形态性质是目前国内发现的是第二个百次体的性质，同时也是从前一百次体发现的一个形态体性质。现在就是形态体的遗存比较少，它的面貌、骨骼啊等等都是太轻。而且这个就同样一个的发现，这形态体和面貌变得更加清晰，会看到河南工程啊、完体与二个工程之间的关系，用了一批新的材料，不足以推动早期下文化的生产。和建业提供高级国家行政与发展可以重大学术上重大的学术奖励，但是今天可能这个也是那评为四大高山一个重要的一个亮点了。第四项指标是发现了一座遗存化城市相关的基础遗存，这个它的遗存化遗存的这个面对这种性质，
你在这个北平江、东平江、南平江，这个在西平江、安南这个做了一个剖面，就非常精了。这个白宗啊，他们这个萧春，反正写到了萧春他之前的款戏，他俩不是就是饱汉那种那东西，就是他中年是小戏是。在中央那个永春在萧春之内他都传过，那看来的话他们应该咸鱼就现在这个春江这个现在就看着总南桥，然后这个是啊一个中央引起的主席发过了这个春江一个春这是他到啊一个大学的时候还是新南春跟他老板这个一个介绍图看看介绍他那个春现在是广西的，这对应在这里就是那个城墙，好，它里面内部保防物作为断代依据嘛，是吧？这是啊，刘公安写的，典型的刘公安写的，保存下来这一块，这个，它的对应的古城河，就是这个，面对保防物分啊，城墙里面保防物完全一致啊，啊，刘公安写的。这个图把它就是看就是发过来的春江与那个胡同口这个在这之前啊给卸了嘛它这边呢就是因为就是它这个文化很长短短是短短三四级的小界的地方就是啊短短三啊一直好肯定我们发现情况来看身体嘛，三区一直三区统计计酬就有几个单位，六幺一二区的时候，在这个身体啊情况上，它的紧密要短点。我们在身体北就是属于大石柱一直，还有个三区的坑，还有管理的，这个坑可以卸了，大石柱了，甚至。这有两处较为特殊的那个啊，两个都是。这是目前就是国内发现的，就是一个就是那个部分发现是数量就是最多的一个部分那个老先生，其他地方可能一个一个出的部分很很多，但是可能是较零星几，这一个是比较基本发现的。这个就是啊，另外墙体里面一个电极的一个遗存，也就是说墙体高的仿佛，这也是仿佛，都是在建成的时候，像行业用的时候，用一次吧，对不对？在建定成就是两岁，那个仿佛也是仿的。另外一个总称是微缩不多的，还是不够自己形象称是，这个也相同。发现的部门是目前百分之含一级的最终出土部分最多是在南昌这个典籍的开通还有几个地方这目前呢通知起其他一直没有危险你为什么不会发现一个把地方自己给那个招商自己给法定房租研究几个这个房租训练没适合的建筑这画这种东西的中央旁边的时候都是仿佛这个是门道一个血图这是因为它画的比较严重今天的几十的一步了就一步练应该是在这个位置在这北可能有地方南面可能有浪的其实这个旁边简直就是打破了就是那个爱丽图那个南城墙这个公开的就是那个它的那个三层上就是刚才就那个还是另外就那个看报嘛一个建筑几个这个方面我们管那个建筑几个里面呢也是依据它的深层保障物业搭配它的那个单位的那个保障物业上单深层保障的一个图片上面也就是哪地方下层
阿段二七，阿段下身就是阿段嘛，就是阿七七十一段。这个建筑体是三间带，最高高度就是最弯弯度啊一十七，最高高度啊一十七吧。阿座也，它这个会成这两个会成，它连带也是H 四七的，说明它这个连体是连带对完完度啊就是 H 四七的，是吧？就是 H 杠下高长 ，H 杠下层的第二段。因为它是那么经过两个房间两个墙结合，那么喀斯特建筑体是连带，它就应该就是 H 四七这一段。就高堂的建筑体是它的就是长的地方，它接到它那个窗子，它从西就是75米，南北是等于面积达到3000平方米。目前是仅就是在建筑上层发现一个两处建筑体是面积比它大，建筑上层现在目前发现的都不足发现的最大的一个建筑体是有2000平方米，但肯定会比它大，肯定是能把它的比较严重发现。另外在重要一支。但涉及到有孔带的一个倾听器，一个在参与孔腹的阿迪钢体医生，也可能通道一直在房带保持的时候，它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聚合。实际上就是主要是客户的新发现，因为通道一直它不是木上的了，它的价值主要是在于了学术价值比较醒目，现在不间断有2000多年的了，再有产生很突出发现，在房带这个建筑性质，所以它的。就是你的修饰角度比较重要的。现在人们在客户还要能够在科技客户的应用以及天客户一些新技术的应用一些新的设备，就是可能比较想要挖空嘛，这也是传统的一种挖空可以在使用这个采样机，就是也就是把那个来主动采样后面我也是在其他各类企业很注意这个品牌，这些科技客户的一些那个包括住户客户的和成本的这些动物客户的这个感觉了这个地方是最大的，就是给了某种角度环境客户进行客户环境客户。再一个就是像你讲过的航空窗台，再一个与常规的充电机构进行的是客户回复一些创新吧，就是像客户回复采用了批次量，再来就是那个全站印，看那全站印比较准确，但是比较慢，我们自己就垂直的不行，这两个自己要出一比一的个出，肯定要就是。要自管一点，要需要从业更更是快捷一点的，简单的自己用。这个是个头面的图，也是在电脑上挂这个相机。再一个，明显的一个发觉体现的变化，也变成了正常。那我们后发觉真的是发热了，还是你都慢了，比较长，我们就发觉变成你，再发觉会更浓。第三样就是另外一层保护面的，我们就发觉就是高温化学，也对一些一级发觉就是，不是全部化学，就是进行的，结合式的化学，就是挖了案子，一个挖了特征的原料，一方面保护，另一方面便于展示，如果全部挖完了，看不到，那这。在这个现场有应急的一些设备，像是看出一个车，其实里面的设备价值比较高，2000万的设备在里面，现场物进行保护。另外在客户还有我们也是在那个这个智能工作站，还是像原先我们客户也主要是加把这个编译打通，形象不是太好，为了改变它的形象这个。面有了要先进的温度表明的出厨方式，第三个是建材保护工法，
比较重要的区域，打我们保护。一方面是在保护，另一方面可能就是我们的法律如果认同可以注册了自然条件自然权利，下个余额也可以在里面掌握了。再一个对一些遗迹，不同的遗址全部用大棚建立的，一个在大棚之外有什么，包括主题设计了就是一套舞蹈，也透明的这个材料，也通风防高温，也可以给大台就是便于那个就是设备，公众可以看的时候可以及时大台上看到。再就是考古发掘过程中，就是一个就是考古遗址面嘛，做准备了。我们在把遗址像现在就用了发掘出来之后，甚至堆了一个观景台，很大面的平面形状，站在这观景台上可以对遗址方位的那个看，它铺了一个中山道，就是反正嘛，在主要的地方和通道、和中山道可以把它通完。这是便于公众的。第三是那个公众考古学的传播，我们一直从一开始就注重这方面，对于观众互动，他在主演他的就是那个互动。像这个就是那个以前的我们考古还有没有就是那个考古总理跟面积，然后我们提倡的就是考古总理预约参观，可以相对参观的话，可以和我们约定，我们可以自己同时间安排。大家可以去看看，在重要的那个遗迹地方，都做一个那个说明牌，一个是专业的人看得懂，但公众只能看不懂，做一个那个说明牌，从一层介绍可以就看到了遗迹地形介绍的一个。另外一个利用那个网络和那个电子媒体这方面，对那个古物进行传播，这个探索与发现栏目的。那里那里是客户进客户发给现场进行直播，其他的可能一句那就是发现公安警察对还有那个电影嘛，在电影在中道遗址建筑那个影视展厅里面有就是当场有那个那遗址出土的墓，我也有可以观看了整个一直拍摄的那个纪录片，我可以进去可以参观可以观看，这个是邀请大中小的学生们也可以到现场进行体验考古，这是大学生，这些是小学生，这些是那个中学生，这些是社会上其他一部分。这中国一直在发掘文中得到了省文物局及各省委单位的大力帮助和支持，也对农业部负重望，得到了重大考古成果。北京和2014年中国四大考古新发现，2011年、2015年都行，那已经行了。那一直基本上都是这情况，谢谢。感觉刚先生的汇报是很精彩，因为这个大项目是这个不愧是咱们全国的大考古新发现，也是咱们那个全国的那个田野考古一等奖，这样的一等奖的名字石碑，是吧？下面的请大家有什么这个感兴趣的问题，请我们张先生解密。好，这位先生。你好，我想问一下，就是发现的这两座城，它的时间都是比较短的，新建还有2000多，就是其中的原因您是怎么认识的？这个现在这个城嘛，现在这个城它的现在的城应该就是现在的早段，城就是一个时间段，它是2005一起破坏，它是变成城就是这一时间段。这段对这个大理石文化跟那个现在起一个历史的这个关系吧，以前都对现在这个遗城责任是有的时候是下文化，有的时候有的把它自立的文化，从我们来看，可能就是大理石遗起
自己的逃犯，他首先现在通知这个可能啊，就把这所有事情这个人呢可能有变化，他们留意弄，就是这个自己把他的陈江都给谈了。根据我们现场发现的一些情况，就是阿里苏那个一级什么刑侦系列一级，所以可能啊各方面呢性质差别比较大，可能在使用那个人群替代啊，可能就是现在是见到通知过了，过了几段可能阿里苏能过来了，可能把他替代啊，这种和他可能要不安的，可能不是一个人。如果是人群替代的话，那咱们一般认为都是爱头跟现在都是认为他的，如果他的想法是一群人，但是他就是一个替代的话，他等于是两群人了。那我们这个跟那个现在一队可能这牵扯到这个收入比较资金问题，我们跟北大的一些老同仁经常也碰到这个，相当于也倾向于就是在我们这个懂到这个，他们就是一种替代关系，但是你现在这个可能公安联络。研究比较紧密，那还是从一类人。我现在是，现在目前是现在一村这个，他的性质年纪比较大，你说他这个我可能这方面研究的不是太深了。原来一开始可能也是就是说属于朝夕相处嘛，但现在看也肯定是，那下午看他研究做的是。对。当然这个还是因为这两年不是爱国那个时间是往下延了嘛，他就早的话肯定是再往金山或者龙山，但是这个现在这个一村联络感觉更接近于那个中山，他跟阿里苏的差别还是比较大的，我感觉是现在起早段和早段跟阿里苏一起在中间他应该有学问。现在看就是现在一从那些这刚才说到这个现在从像这么长一点，这现在这个阿里苏一起啊，如果按照文化苗延续的话，它应该紧密相连的，但这个直接把它的城墙基础给打了呢，可能还有什么说法。谢谢。好，这个因为这个新战期啊，咱们这学术了太学术了，这个可能公众都不太了解。那么新战期呢，实际上这是夏文化，就咱们夏王朝。这个现在有主流的观点呢是夏文化的早期，那么这个现在的这个除了咱们一些以陶器啊别的为代表的，它跟咱们阿里苏文化就是传统的这个认识的阿里苏文化不太一样，那么就是有一种这个说法叫做后裔代夏，就是东夷，就是咱们山东就像中部这一带的这东夷，就是后裔。后裔这个人物就是一个部落首领，他这个取代了一段这个政权，就是入主中间过一段。另外就是这个后裔啊，这个实际上他和谁关系很大呢？嫦娥，就是咱们越南的嫦娥奔月，嫦娥是他夫人啊，所以说这个时期啊，这个公众也是曾经问过一个这个问题啊，所以说这个说他对这个叫不写他们早期国家这些这个内涵非常的重要啊。另外还有先生女士啊，好，这位女士，张老师您好。刚才从您的这个报告会上，我看到了，就是现在的考古人已经不再是小众的考古了，已经把这样的成果展现给我们，让我们这些普通的民众觉得你们真的是工作让我们值得敬佩。另外也很感谢主办方能提供这样的机会，让我们了解到这种背后的故事。我有一个小问题，就是刚才您在介绍这个东赵遗址的时候，您介绍了一个商代的大型夯土建筑，我不知道这个夯土建筑有没有城，就商代的城，如果没有的话为什么？谢谢。咱们大型建筑遗址这个面积比较大，在高档一看应该是级别比较高的，当时我们发现的时候啊，第一步想到的就是不可能是古遗存在，应该有可能配套的也就是遗存的了，最常高的是有上百的城池，为此我们做了很多工作，进行了包括调查，包括钻探，专门就是有针对性的，就是找这个上百的城池，因为这个不应该它是古遗存在，它是有了相当于贡献嘛，应该有城墙配套，但可惜没有找到城池。这方面有两方面嘛，一方面肯定就是那个被破坏，
这种可以感觉是不大，因为比它高的山有，比它弯的山有，不敢找它的那个也比较大，你知道吧？但确实没发现，这可能有个可能性。但另外一个方面来说，就是这个建门机制的年代正好处于就是二里岗下沉，弯道嘛，二里岗下沉一期、二期的二期那个，它那它的正好处于正常的那个最平顺时期，然后最平顺时期。这个整个这个一分呢，我们去就是个正常人比较近，就是住在这个地方，住在东京嘛，比较近的了。人当时唐代周正常周围国主嘛，他的势力非常强大，在那地方这个东道这个应该在他的直辖范围之内，从这方面可能就不需要出征，这势力完全能够控制得住的。好，谢谢您。好，谢谢这个鉴于时间关系，我们的下期就下个环节，感谢张家祥先生啊，感谢。这个下面我们请了洛阳市文物考古研究院的王贤秋领队啊，现场也是汇报，他汇报的题目是《石牌魏书注解三国》，是洛阳西都村草绘大墓的一个发现情况。这个发现呢，就是咱们应该是当时所刚获得咱们这个国家考古所举办的六大考古核心发现之一。它这个重要的看点是吧，就是也是上题目的，就是那些石牌那些形制和那个他们的布局这个与咱们这个曹操墓的，就是曹操高陵的这个关系，在曹操高陵引起这个社会对咱们这个考古行业的关注，而且非常的关注，两方面的力量，这个甚至这个一些考古的一些公信力，这也都受到一些质疑。就是这次的，我们看到，就是我们在网上，就是我们考古的，在网上看到这也非常的激动。一看啊，这是这个真实的注解，那么就把这个来说，就是曹操过年，就这个他的定性啊，那么就基本上就没什么大的问题了。所以说，考古工作还是脚踏实地，还是实事求是的。下面我们对王先秋先生欢迎，给他们解读。大家好，很荣幸有这样的机会呢，在这儿给大家分享交流我们新的一些工作发现。三国文化呢一直是热点，尤其是在咱们这个南海发现曹操之后。在刚刚过去的2016年呢，又是一个三国大年。因为在洛阳发现一座高等级的曹魏墓，另外在那个安徽的当涂发现了那个也是一座等级非常高的动物墓葬。发掘者呢认为它可能是这个孙权墓。就在前几天，那个人民大学组织了一个考古团，就邀请魏蜀吴三地的这个科选的一个项目去汇报，后来他们把那个论坛叫做三国大。我汇报的这个项目呢是这个洛阳西都村曹魏墓的考古新发现，主要有以下几个方面的内容。我在这儿呢想着重讲一下这个墓葬的选址，因为它这个选址呢是经过一个非常精细的一个规划的。这是墓葬的位置，它是位于洛阳盆地的南部，万安山的北路，在这个墓葬的西侧，就是2.5公里的位置呢，是曹魏时期的圆丘，也就是今天的祭坛。然后从这个圆丘遗址，从圆丘遗址呢，这个向北，大概18公里的位置是宽慰洛阳古城，宽慰洛阳古城的南缘。这个圆，宽慰洛阳城的轴线对着圆丘，然后这条轴线向南延伸的话，就是万安山的两个主峰中间的一个缺口，就是这样。这两个主峰的海拔高度呢，大概都是在850米左右。然后呢，圆丘呢就在万安山的这个下边，是一个小的一个自然的山丘。它的这个地貌的特点呢，也符合文献中关于祭天遗址应该处于的一个环境的特点，就是它应该处在高山之下，小山之上。然后从圆丘遗址呢，向东，在这个位置，就是曹魏大墓的位置。这是卫星影像，这是圆丘，现在已经被破坏的非常严重了。那个当地的田场把它破坏非常严重，是在前一年的时候。然后呢，它圆丘和这个这次发现的两座曹魏墓是在一条东西轴线上，
这条东西线的这个方向大概是东偏南四度，然后那个南北跟这个都城的轴线的方向呢是北偏东四度，也就是说这两条轴线应该是一个直线的夹角。嗯，这是1968年的航空拍影像，我们可以看到当时的圆丘呢还是一个接近于圆形的一个自然物，它的直径大概在600米左右。这是圆丘现在的一个照片，然后已经被破坏的不成样子。中间这个最顶部呢是一个是柱子，这个柱子现在高度在20米左右，就人都上不去了。上面呢是一个古代到宋的一个石窟，我们只能通过那个无人机上去航拍，人才都爬不上去。这是东汉和东汉洛南东汉陵区的位置关系。我们知道这个东汉的地陵陵区呢分两处，一个是在邙山，有一处是在洛南，在洛河以南。我们发现的这个曹魏大墓呢，它是避开了东汉的陵区，在东汉陵区洛南东汉陵区的西南侧。这是两个墓葬的所处位置的一个自然环境。这座墓葬是我们已经发掘的，把它编号为 M1， 然后在它东侧405米左右的位置，在这个山丘之上，顶部是我们勘探发现的一座墓葬，我们暂时把它编号为 M2。这个 M2 它的就是平面型，就是平面尺寸更大，所处的位置呢也更好，它比 M1 这个高度要高20米左右。然后在 M1 的西侧是一条自然的沟壑。这个墓葬是在2015年的7月份，是在当地呢，在搞建设，要建在那儿建一个野生动物园。后来这个在建设前期的工作中，他们要求村民把自家的祖坟要迁出去。很偶然的一个机会，就是迁的时候就发现了这个墓葬，他们把那个因为迁的时候就破坏了墓葬的墓道。后来有盗墓的就跟当地的村民联系，他们想要后边把这墓想盗。村民呢还是很。大义凛然就拒绝了，还是选择上报。上报了国家局之后，我们就上报市公安局之后呢，我们就一边跟国家局申请全面发掘，一边就开始对周边进行调查勘探。因为这次考古工作呢，我们也不仅仅是把目光就放在这座墓葬本身，因为这个必须要了解清楚它周边的一些情况，所以呢就对周边进行了大面积的勘探，一共探了大概140万平方。约合就是2000米，就是为了寻找跟这个墓葬相关的一些遗迹，就说是否存在陪葬墓，或者是否存在那个陵园遗迹，这些主要是为了这些情况。发掘工作呢，是从2015年的8月份开始，一直做到就是2016年的12月份，持续了1年零5个月。这是我们的勘探工作，这洛阳坎可以达到二三十米的那个深度。这是一个我们测一个地形图，其实这个我们在这么大的面积里头，其实只发现了这个两座墓葬，然后呢在山坡高处那座就更大的那座墓葬，在东边发现一条沟，那条沟呢是否跟这个墓葬有关系，现在还没有确认。我们想着明年呢要进行局部的一些发掘或者解剖，来确认一下它周边是不是有一些其他的东西存在。但是现在我们目前的情况来看，就是只有这两座墓葬。这是一些我们的工作过程，我就不再详细说了。在这个墓葬上面搭了一个大的刨土坑，然后在周边进行围打，然后设置监控，因为墓葬发掘现场比较敏感，所以说我们一直非常担心安全问题。然后呢，对这个墓葬出土的一些比较脆弱的东西、脆弱的器物和遗迹呢，进行了整体的提取。对这个墓葬的填土呢，要进行过筛，过了2遍，然后来这个筛前过后细，然后把这个墓室内的填土全部用给。清洗了一遍，这个工作持续的时间非常长。这种清洗还是有效果的，有一些以前我们很难发现的小东西，包括一些云母片，一些小的琥珀的珠子，石牌的残片，都可以经过水洗发现。这个地层堆积呢，就是墓葬上的一个非常简单，在这个现代背景下就是墓葬开口。这是墓葬口部的平面图、平面影像。需要注意的是，就是在这儿呢有一个盗洞，然后在墓室的上部是一个大的塌陷坑，等于说我们在口部就可以看到这个墓其实已经塌了，非常严重。然后这个塌陷坑我们在逐步向下清理的过程中，慢慢就会做出两个盗洞，也就是说这个墓至少经过了3次被盗，盗洞的年代呢从宋代一直到明清，这个盗洞并不是规则的原型，它就是在这个对这个墓葬
到了之后这个天幕又塌，又到又塌，这个一个反复的过程，后边危机。所以说这个盗洞一直到我们进入王墓室内部的时候还没有一个非常明确的形状。另外在这个墓葬的周边发现了39个排列非常有规律的旧土坑，我们现在初步怀疑可能是土坑，包括3条排水沟。通过对这个旧土坑的解剖呢，发现旧土坑内部的填土很纯净而且疏松，并且没有发现柱子的这个痕迹，也就是我们怀疑这个在墓葬上部这个搭的这个棚子，可能是当时在修建墓葬的时候搭建的一种临时性的保护设施。因为它的施工周期肯定也很长，我们发掘一年半，它修肯定要修好几年，这个墓葬大型墓葬需要运尸的。然后在整个埋藏行为完成之后，也就是墓主人去世埋藏回填结束之后，才有可能把这个柱子拔掉，然后把这个棚料拆掉。因为一会儿我要向大家就是要讲到，就曹魏时期是这个我们古代陵墓制度非常重要的一个转折时期，它不要封土，不要陵寝，不要守陵，甚至连墓基都不要，就是那么它也没有必要要一些硬性的地面建筑，所以说我们怀疑这些柱洞可能是当时的一些临时性的建筑。当然它的在施工的过程中它需要排水，我们能发现的排水沟是3条，其实原来应该是更多的。这个墓口呢是被削过的，被削过一米左右，可能是因为这个自然原因，就是慢慢被削掉了。我们看到这个地表呢，不是原来的地表。另外在墓葬的东部，这个位置是一个小的一个，我们不能称之为旧土坑了，可能是用来标志墓葬中线的这么一个标记，一个小坑。在墓葬发掘的过程中呢，我们就对填土做了各种各样的解剖，目的呢其实就是为了还原整个墓葬它的修建回填被破坏被盗扰的这么一个过程，想把它从尽可能还原出来。通过对墓道的解剖解决了一个问题，就是这是墓道打到这个位置就放弃了，因为这个估计是一个水平比较低的盗墓贼打到墓道上。这个是我们通过对墓道填土的解剖呢，就发现墓道的填土是一次性填的，它不像那个在1910年发现的曹休墓，在那个墓道呢，我们可以明显的发现那个墓道被多次打开过。那个墓是一个合葬墓，可能就是墓主人去世的先后次序，墓人去第一个墓人去世后，可能把墓道已经不填了，然后再后来又这个有人去世之后，再要把墓道重新打开，把人放进去，然后再回填。但是在这个墓葬里头，我们没有发现这种迹象，就是一次性回填。回填的填土呢是夯土，方窝的方是这个我们叫平底圆方。方方直径大概是6到8厘米，非常均匀，方土的质量非常好。这是墓口的平面影像和剖面影像，它的质量就不详细的讲了。它是一个长斜坡墓道，我们叫民坑墓，就是说它在建造墓葬的时候呢，要首先挖一大坑，就是包括墓道墓室，要把墓框挖出来，然后呢，它在墓室的这个位置用砖呢嵌一些这个墓室甬道之类的，嵌好之后，要把墓室进行回填。回填之后，这个控制墓道，等着墓主人去世之后才能完成这个埋葬。也就是说，这个墓葬呢，就是一种预制的。这个墓葬的规模呢，在洛阳地区也已经算得上是顶级的大墓了。它的墓道宽度在9米到9米4，这个尺寸一般洛阳这个东盘地陵墓道宽度在10米左右。这是墓道留了7级台阶，跟曹休墓包括曹操墓它的台阶数量是一致的，都是一样的。有的学者认为可能这些台阶代表了有可能象征的级别，就这个还需要更多的去研究是不是墓道那个台阶数量跟这个等级有一个明确的对应关系，这个是值得商榷的。这是墓室的土矿，墓室土矿呢很奇怪，它的上部呢留了2级之字形的这种斜坡台阶，然后下来呢就变成了水平的台阶。另外我们在这个土矿的上面发现了一些生土墩和生土柱子，可能跟当时这个修筑墓室是有关联的，但是具体起一个什么样的作用现在还不好说。这是墓室的情况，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墓被盗得非常严重，这个已经基本上看不清楚这个墓葬的结构了。因为它有专门的盗砖行为，盗砖结构。整个墓葬结构非常简单，就是墓道、甬道，就是甬道的位置，然后前室，然后破洞、后室。这个也反映了，就是从东汉到魏时期呢，到曹魏时期，整个墓葬的结构在趋于简化，也没有儿室了。
这个前史呢也趋近于方形，前后史的宽度在接近，就是这个钱德方先生在写《金制》的篇文章里曾经提到，曹魏时期墓葬的演变的一个趋势，就是前史逐渐变方，然后前后史呢逐渐变得同宽，最后就变成了一个墓室，变成了单室墓，这有这么一个趋势。这个小标签，这个小白色的就是小标签，这个能大体反映墓随葬品分布的规律。前史出土的遗物非常少，主要集中在甬道和后室。然后呢，这个在甬道的位置，我们发现了一处封门的位置。当然，这个已经封门已经被盗墓贼已经完全挖掉了。我们发现了一处，应该其实这个一般来说它不会一道封门，起码有两道或者三道。然后在前后室的过洞中间呢，还有一道木门。这就是我刚才提到那个怀疑是甬道封门的位置，因为它有两个对称的凹槽。这是前史，我们对前史前头的解剖，然后这是前史，他们看它的现状，就它的一大幅度。这个顶部呢，因为我们发现前史有壁画，为了保住这点壁画，后来大费周折就把这个整个的前史顶部给夹起来了，因为这个很难保，它整个就是已经塌了，顶部就剩了这么一点，是一个拱形的嵌顶。这就是前史现在的情况。这个前史原来是非常高的。前史的顶部应该跟两边的这个挡券墙是一样的，大致相当的一个高度，它的高度应该在 4.5 4.6 米左右。然后盗墓贼呢把这几堵墙全部拆了，把砖拉走，这个把底砖也揭了。然后我们就在这个前史的这个地上包括顶部发现了一些残存的壁画，非常非常的可惜，这些壁画保存的非常差。因为曹魏时期的壁画墓，曹魏时期的墓葬本来就很少见，曹魏时期的壁画墓更是罕见，这个非常的可惜。我们在壁画上可以零星的看到一些人物，包括一些瑞兽，还有骑马的人物的形象。这是云气纹，然后这个在前世的下侧是一些这个雁影图。然后在这个从墓室顶部塌下来的那个砖上，我们可以发现一些零星的动物形象，是这个好像是金乌，然后就非常可惜。这是我们发现的所有的壁画带形象的，就只剩这么一点，其他都没有。这是这个过洞，过洞中间这个还成为一块木头，是一个木门。这是后室。刚才我跟大家这个讲到，就是有一次专门盗砖的行为，就是我们在发掘后室时候发现，这个盗墓是顺着墙在走的，他就在揭砖。这是后室的照片。后室在清理到底部的时候，我们发现了四块就是排列非常有规律的铁质的制作，应该是用来垫砖的。所以说跟刚开始我们一直怀疑的一个结论，因为一会儿向大家汇报这个事情，就相抵触了。这个也就是说可能是两个关。后来那个团的队长就是石子社先生在去工地的时候，他告诉我说，这个关一般是垫这个铁的东西，应该是垫关的两边的木头的，也就是说它很可能是南北向的。如果是南北向的话，那么这个有可能是两个关。当然这个还需要专家们去认定是不是这个。这是墓葬出土遗物的情况，这是前史的，前史就在这个南侧出土遗物最集中，这是后史的一个情况，这个包括石灰、石壁都在这个位置出土。新墓器呢保存的很差，我们大部分是把它包厢提取到实验室，现在还在清理，还没有清理完。这个墓葬出土的东西，我现在也没有一个具体的数字，因为修复和整理工作没有完成，大体在400件左右。当然这里头量最大的是有石牌，因为盗墓贼他不要石牌，大部分还是保留了。一共有我们现在统计数字是230多件，就是可能石牌，其中接近完整的是大概是180块左右。然后陶器呢有两大类，一种是这个代表了家畜家禽的这种模型灵器，然后是有鸡狗猪，这是一个鹅，然后有水井陶墨，包括这些灶房子和牌儿之类的，都是模型灵器。然后里头出的炉和灯的数量比较大。另外还有大中小型的这种瓷器罐、俑，这是一种新出现的，就是曹魏时期新出现的一种器物类型。另外还有一些我自己现在还不太搞不太清楚应该怎么去命名的一些陶器，很奇怪。请教很多这个老先生，他们也都是见多识广，但是好多东西他们也不能确定是什么样的东西。这个陶器呢，这个有一个柱状的东西。在它对称的位置应该还有一个，所以我现在不知道应该叫什么。另外很就是出土了一些贝类，海贝。这个刚开始的时候我们还以为是
绕到田土里面去的。后来发现林叔叔在临沂，就在临沂的出土，而且一会儿要讲到他跟这个石牌的内容是可以对应的，但是他具体的功用是什么现在搞不清楚。另外这是一件 EBGO 上面这个有一个瑞兽，这个南博的左定先生告诉我说这是一只喵，他说是一只猫，我说这个看一眼还不一定。但是这个 BGO 呢，它是放在这个位置，就是射箭的时候为了防止这个弓箭弦的弧弹伤到手臂，是起这么一个功用啊。左定先生跟我说这个 BGO 可能是战国的，但是有人说这也是西汉的，总之说它比刀要早，这叫老东西，刀也是个老东西。它的出土了四件，大概三件半，三件你看三件比较完整的，然后一件残的，这个琥珀的战士，这是保存最好的一件，这个一个骑羊的小人，里头有穿孔，然后呢是黄发飞条穿着一个小坎肩，做的非常的精细，做非常精细。这是另外两件琥珀，然后这个是一只小兔子，这个应该叫什么名字，我现在还搞不太清楚。另外呢，出土的铁器铜器非常少，铁器主要是当具，这个是张构，张构呢，这个跟正十八年墓出土的那个张构很像，然后是石质的张座，这是一件铜器。另外出土量很大的一个影片，各种各样的形状，大小都有，有的上面还带有穿孔。石质器物呢，首先是这个出土的石龟和石璧。这个石龟和石璧就是跟曹操墓出土的石龟和石璧的数量是完全一致的。这个刚出土的是一件石龟，四件石璧，石璧呢三大一小，这个也是大石璧是三件，小石璧是一件。石龟的长度呢是 21.5 厘米，约合当时的九寸。另外还有一些带板，这是刚才提到的石当座，这石当座一共是出土了八个。这个墓葬里头出土量最大的就是这种龟石牌。这个是平手斜肩不平行，它的长度是 8.3 厘米左右，当然这个不是每一块石都一样，现在还需要每一块去统计。然后和宽度呢是 4.6 到 4.9， 它的厚薄宽度是也是有一些轻微的差异的。在这个牌子的背面是背面粗面的，然后上面是有一个圆形穿孔，它用这个隶书篆刻了这个一行到三行文字，每一个牌子呢就代表一件或者一个器物组合，一组东西。现在这个基本上我们把它试读完了，有一个初步的分类吧。第一大类是一个衣裙类，需要说明的是，我这个分类很大程度上是借鉴了这个李慕田先生对曹当时对曹操墓那个石牌一个分类。这个第一大类是衣裙类，包括大量的衣服、被子，这是大袖鼠衣领，这是袖衫，背包以下翻译酒旗。另外有一些这个粉带、铅笔头，这个是衣夹，包括寿司。寿司呢，这个背后大量的箱子，这是寿司。它成什么的没有介绍。这个原来我以为单肩衣是应该是个嘴头绳的，应该是肩衣，后来发现不能这么理解，因为很多东西很多这个牌子上都写肩衣，肩衣不是更像一种是外边的包装。所以说暂时把这个字呢列为衣裙类。还有一些席子、被子，就是白底明光锦被一点，这厚薄夹杂被子含17类。另外第二大类是器用类，器用类里头文房用具包括了书刀、书案还有墨。包括陈设类呢是有鸡、砚，然后梳妆用具包括这个金错镜、镜台、眉刷，饰品呢有各种钗，有绳叉、玳瑁叉、玉佩，食具包括碗盘、勺各种都有，然后这个还有果盘一眼三枚，这是德州小勺一，里头有好几套信用具，有围棋，有博具，有书房，另外我还看到有那个投壶，就是各种各样的这个信用具。因为有些日用的杂具不太好归类的，包括这个枕头其实也可以归到一起来。这个有行枕，然后有行经，当时曹墓出的有墨行经，这个写的是墨迹行经，然后还有羊髓。里头还有一些刀和兵器，有这个剑。
这个叫破瓜刀，当时破瓜刀这个好多人说是不是用来切西瓜的刀，这个不能这么理解，这个应该不是这么理解的。这个现在我也想不太清楚，我不知道破瓜跟冰瓜有没有关系，因为这里头一块牌子上面还有写的是冰瓜鱼，可能也是冰体，破瓜跟冰瓜是不是一个琥珀的关系，我也说不太清楚。另外还有车马，车马有用独车有马啊，包括有车具镜车具配，可能是车上的一些东西。需要注意的是云母毒车，云母毒车呢在这个近代的文献里面有记载，以前这个在汉代的时候是动马车轻牛车的，一般人就是地位高的人不坐牛车，但是后来慢慢有一个变化，云母毒车呢而且不是一般人坐的，应该是王公以上才能坐云母毒车。这里头乐器包括箫奏鼓还有琴，另外就是三大是丧仪类，丧仪类呢那就是有石壁，包括白虎煞、玄三鹰二，还有这个应该是跟点丧葬演练有关系的斗帐。另外一些很奇怪的东西就是树，比如说有柏树、枫树、榆树，它肯定不可能把这个大树带到墓葬里头，待不下。这个我个人猜的是感觉可能是当时这个把枫是不是把枫不树，没有起枫土，然后也不种树。就是把树的象征以及象征意义转移到马头来理解，我所以说暂时把它归到丧仪类。另外还有一些食物，包括小麦、大豆，还有就是肉兜仪，肉兜仪反过来从就兜肉，可能也就是这个意思。这个是我刚才提到的那个跟那些海贝能够对应的牌子，就是有海大帆楼、海府、海贝之类的东西。另外还有一些牌子没有办法分类，可能是在盗墓的过程中，他没有意识的去盗一些牌子，但是他在往外盗砖或者翻东西、翻土的过程中，有些牌子确实丢失了。另外，在墓砖上还发现了很多戳印，这个量最大的是成泥，就是跟成泥泥那个成泥是通假的，成泥和沈泥。另外还出土了一块，不是一块，好几块这个东汉砖。当时在开这个学术研讨会的时候，跟专家们也请教，我说这个一个出东汉砖。就这个怎么解释？后来先生说这个并不能影响整个墓葬作为陶俑墓的这个面貌去这个结论，有可以理解为就是简单背景下一种对前朝建筑材料的一种，因为在陶汤里头也出现了同样的现象。另外就是二尺印和成泥二尺印，它的砖的长度是46.5厘米，约合当时的两尺，所以说这个在砖上有时候会这个盖这个戳印是两尺的砖。关于这个墓葬的骨骼呢，这个我们全部采集了，但是非常可惜，没有发现就是能保存下来的人骨，只有动物骨骼。动物骨骼呢种类很多，有小型的鹿类，包括兔、獐、鸟、斑狗、牛，人没有找到人骨，所以说最后也没有对人骨，我们身上有一个非常直接的证据。另外，在这个墓葬的东边，刚才提到的是新发现的这座墓葬。它的平面尺寸更大，整个这个东西长达到62米，然后墓道的宽度最宽是10.2米。后来通过看专门的这个我们打这个剖面，大致也应该是7级台阶。整个墓葬的尺寸已经到了地底的级别。那下面就是我们谈谈对这个墓葬的年代的认识。我们把它年代定为陶片的时候，有基于以下几个证据，就说一个是它不封不住，没有封土。没有陵墓园，因为同样等级的墓葬，如果在东汉时期的话，它肯定要有封土的，而且也要有陵墓园建。另外，它的建筑方式包括建筑材料跟曹休墓有很多相似之处。这个墓一部分墓砖的戳记呢，跟曹休墓墓砖戳记也能对起来。这个是曹休墓出土的成泥，然后这个墓成泥，包括沈泥，都大致一样。另外就是在随葬品来看呢，就是说也体现了一种从东汉到晋的一种过渡性的特征。好多这个器物跟原来我们发掘的，就是洛阳发掘的那个曹氏万年墓的这个陶器特征基本上是一样。那另外就是这个科明石牌呢，虽然同样这个功能的东西出现的很早，但是这个一样质地、一样尺寸。这种科明石牌呢，只在这个曹方墓见过，所以说我们认为这个牌子本身它自己也具有很明确的一个就是时代的指向。
这个是这个墓葬出土的这个陶俑跟这个正式发现墓的比较，这个基本上是一样的，包括一些其他的细细说了。关于墓主人的身份呢，因为没有人骨，所以能通过牌子去，通过石牌的内容去理解。这块头出现了一些绝对女性的服饰，但是同时也出现了男性的服饰。而且从我们这个刚才讲到那个官邸县官的那个制作铁制作来看，可能是两座，可能是两个官，也就是说可能是河当墓。这是代表男性服饰的偶冠，身上黑色的黑戒色，然后女性的呢有鬓结，还有这个黑袍，这是女性专用的。关于它的级别呢，这个后来先生们给这个结论，就是说把它定为曹魏时期的皇室成员应该不错，它的级别应该是王公以上，但是至于说能报一个什么样，更报一个什么级别呢，现在还不太好说。就是这个三国时期，这个这么高级别的这种墓葬出现在万山呢，就会让我们往这个高平陵身上想，因为文献中记载的比较明确，就是说曹魏的高平陵是在万山地区的。说这个恭王后放到高平陵西，我们刚开始发现这两个墓葬的位置关系的时候，一度怀疑我们现在发现墓葬可能是过后，当然是一种推测，现在看这种可能性是越来越小。那仅仅是从地貌上一种推测。那么这次发现的 M2 呢，我们怀疑它可能是曹魏的高平陵，就是一方面是因为它平面的尺寸已经到了高平陵的级别，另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我们认为的证据，是因为它跟就是元丘跟都城，就是都城陵墓跟祭坛他们这种非常微妙的关系，也昭示了他的身份。这次发现呢，就是最重要的就是二维块这个科明石牌，我们就是说在整理的过程中发现，这些科明石牌记载的内容跟我们发现的一些器物有好多是可以对应的，所以说我们就有可能通过这些石牌所反映的内容去还原当时的一些作品组合，包括一些三大谜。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这个它这个石牌是很重要的史料价值。这是我们发现的这个石牌跟这个器物进行对应。这个石壁三峡字腹，这个壁呢是三个大的石壁，第一峡字腹的小石壁是一个，然后呢就是瓦磨一盒，瓦盘灯一，白化七羊儿一，这是海大斑螺四枚，海贝四枚，也就是说它们之间是有一个对应关系的，可能不是所有牌子能对得上，但是起码是很大的一部分能对得上。我的汇报就是这样，谢谢大家。感谢王先生的精彩汇报，这个他详细介绍了这个西竖村大墓的发掘的经过以及内涵和这个初步认识，特别是和咱们这个曹魏咱们这个曹操高陵这种关系，看到这深刻的探讨。那么这个对我这个印象很深的就是他这个叫排水沟和杜洞和这个非常的一致，那么就是曹操这个所做的不荤不素，这是一个又是一个典型。另外这因为这是公共考古嘛，这就是说这种这个到这个时期的墓葬形制发生了重大的变化，实际上是这个古人的这个咱们现在这个到这个火葬场叫殡仪馆，在古代呢它是一个殡和这个仪，这个殡这个殡仪馆的话就是殡礼和葬礼，就殡葬制度两个概念。所以这个作为前期的这些土坑墓啊，那它只能来一次啊，这个可以说是那个做王的两口的并排的合葬什么。到后来的建筑技术这一高啊，那么就开始做这个洞室，就一个是华山洞，另外一个的话就是砌砖室。砌砖室的这两个洞子呢，对空间好处的话，就可以多次的打开，然后这个进入。这个按照一般的记载，就是这个古文书里记载，就是古人死了之后啊，是这个五天才开始找这个墓地，找到墓地开始这个挖坑啊，建造这个墓室，过程很长。那么就记载了，就是天子七个月才下葬，这个诸侯的五个月，四大夫的话是三个月。那么在几个月的过程中呢，尸体怎么办呢？就在第三天要装到一个棺木里面的叫做灵柩，然后放到他这个死后改棺定论，就是他这个西屋，那叫做宾宫啊，给他请生前友好来进行葬礼。这样的话，就国家更加大嘛，这么是七个月啊。这样的话，就到这个殡期结束的时候，这个那么就是这个大墓也做好了，这个里面也装修好了，是吧？棺床啊，什么都放好了。
那就是这个盗墓第二天开始告祖呀、啊，还是往里面抬，所以这个墓葬是详细的，也注解了这个过程，所以这关注的非常的。另外一个我看到引起我的关注的一个是另外的云母片，这个云母片就是古方先生咱们的玉器大家，他说这个是咱们曹操啊，是为了曹丕的登基所这个让王谢制定的一套玉礼器制度的一部分，这个玉礼器制度已经延续到明清还在用，所以这个非常重要。好，这个咱们的互动环节是请咱们现场嘉宾看有什么问题的，请他们说，这个机会难得啊，这个是这个目标非常有引起关注的。我要问一下，那个石碑啊，为什么只有就现在所说的曹操墓和这个墓发现，在曹丕墓和那个正十八年那个墓里头没有？它是有等级的限制，还是说有时间上面的差异呢？谢谢。因为我自己也参与了曹丕墓的发掘，所以非常了解这个情况。曹丕墓的时候就没有，一块都没有。正十八年墓也没有，那个当然时间比较早了。那我们现在就是刚才我老师就是会提到说这个牌子呢可能有就是明确的这个时代指向，但是我没敢明确等级指向。刚才的原文里头是有这么写的，这个我们也理解的跟你们差不多，就是说可能是有些等级上的问题，可能一般人不能用。但是我们没有文献的证据，所以说没有办法表示的特别清楚。还有一个小问题，那个您刚说那个没有发掘那个 M 一那个墓，不是那个被开启这个邓二二的墓，有没有迹象到过？是，没有详细的翻看。那个因为前段时间是一个是保密的，这个因为要安全压力，这个墓呢，我们就是钻了墓矿。包括南边我刚才没讲到，它南边也发现了三个小树洞，也就是跟这个墓葬的建筑方式很像。至于说有没有被盗或者它情况怎么样，我没有细算，所以就把它先放那儿了。这个有打算发掘吗？暂时没有。这个如果能保的话就保下来，这个因为 M1 的发掘是确实没办法，当时也不知道周围是什么情况，现在的话就是我们。我的意思，你们要是不算算不知道它如果。您如果经过初步的勘探，发现是被盗了，那么会进行，就是已经被盗了。那个即使发掘得给国家墓地报批。这个。还有哪位嘉宾？是这样，确实是这个墓葬本身已经破坏很严重了，它的观赏性，可能喜欢这个的或者是关注这个的，可能觉得它很有价值。一般人对它的观赏价值是值得商榷的。但是现在关于这个墓葬的保护呢，这个我们这个院里头有一些初步的想法，想依托这个墓葬在那儿建一处就是非常大型的，就是一个是这个墓葬本体的保护和展示。然后就是有一些公共考古参与在里面，包括想在那建一个实验室考古基地，然后包括这个一些文物修复中心，就是可以让大家看的，或者是在一定程度上参与的一个这么一个大的考古基地。现在暂时名字是定成洛阳考古博物院，这个当地政府也愿意把这块地就是拿出来调整规划，它原来是要建动物园的，现在他们愿意把这块地调整出来作为保护，当然这个还在一个方案设计阶段。具体的这关于这座墓葬的保护和展示呢，肯定需要专门拿方案，然后这个去论证怎么去保护，怎么去展示更好一点。不过就像您说的，这个墓葬确实是被盗的挺惨的，这个实在是一般人很难看到它的价值。好，谢谢。好，感谢王先生啊。这个因为第一个发言的武志阳先生那个片子没有这个来得及放，那么这个请他这个有两分钟啊，就咱们大家宝贵的两分钟时间。今天呢，因为这个我看这个各位嘉宾呢也听的也是聚精会神，我们的汇报啊也是反正我压力上也感觉到非常的欣慰啊，这个所以说这个请大家多多的原谅，因为这个做考古确实不容易，挖了一年，你像东辽遗址挖了做好几年，好一个机会给大家汇报的话，不想一下做完。就刚才就是他说那个曹魏大墓啊，就是那些是砖石墓，我再补充一点，我这个不能成提醒，就是砖石墓、旧石墓啊，这个修好之后啊，它有没有封门？你看以后在欣赏这个墓葬的时候，它的门呢都是活砖，
但是那有什么好处呢？就是随时用刀挖开收起来，那么再继续的进人。在这里面呢，往往是一个这个墓葬里面，往往是除了夫妻两个的话，甚至有他的儿子，有他的这个啊，他的这些子孙。这个我们一些汉墓里面，也曾经一出出来一二十个墓里面，这个是那个是。那么前方后什么？这个、后事啊，和这个主人公啊，就是始祖，然后在旁边是他的这个算是亲属吧，过世的亲属。那中间的那个人呢，是要搞祭祀的，那个叫那个堂呢，就是那块是很多随葬品啊，都在那方摆着的，那个就是就是一个活动的，近期是要进行一次活动。所以呢，考古发掘现在我们非常重视这个事情，就是这个发掘这些大型墓葬的话，一定特别注意上，一定注意是多少次进入，另外这些人的辈分到底是怎么回事。大家欣赏。欣赏之后，这个一会儿就请大家这个说，今天是非常感谢代表会务组和代表地球观测方，非常感谢大家花了时间，花了这么一非常给我们的回报。站这儿吧，哪个人？我问一下就行，就在这儿。好，我们那个报告会已经结束，我们采访一位观众。对，还有在找他。刚才我说今天上午您这个全程看那个考古报告会的感受，对着我们啊。感受。嗯。看哪一方面？就是我本身我是考古。啊，本身是考古站。对。啊。天粮堂，我们院的天粮堂，今天在我们院。结束语就行。好，谢谢大家的观看。今天上午期将近四个小时的这个报告会，这个已经结束啊。我们以后再有类似的这个公众考古报告，我们还会大家进行直播。